一个男人大口喘着粗气，汗水沿着他紧绷的下颚滑落。他用尽力气喊道：“伙计们，无论怎么想，眼前的景象都太过艰难了。”一头巨兽正肆意咆哮，他的头部如怪诞的花朵般绽开。队员们在猛攻下苦苦支撑。红发剑士惊恐地大喊：“这次的讨伐也太难了吧！”另一支工会的援军什么时候才到？有人绝望地回应：“我听说他们现在就该到了，但我也不确定，再这样下去真的会死人的。”在所有人都陷入绝望之际，一个男人平静地抬起头，他周身环绕着不祥的紫红色光芒，手指正按在一本摊开的魔法书上。他沉声命令道：“所有人都退后！”队员们震惊地回头，下一刻，无数血红色的尖刺凭空浮现，如暴雨般呼啸着射出，精准地贯穿了巨兽的身躯。怪物发出了凄厉的悲鸣。红发剑士瘫坐在地，他仰望着那个身影，满脸骇然地喃喃自语：“真的是他！”红发男人对着头顶的镜头，脸上是混杂着汗水与狂喜的笑容。他激动地大喊：“观众们都看到了吗？是猎人中的猎人！猎人齐信白来了！”齐信白立于翻涌的血色能量中，他轻蔑地抬手抹去下巴的血痕。手机屏幕的直播画面里，蓝发少年程炫默默看着手机。猎人中的猎人吗？那又如何？那个男人连儿子的毕业典礼都不曾出席，毕业典礼的草坪上人声鼎沸，唯有程炫独自站着，周围满是与家人欢笑的同学。他低头看着手机，神情黯淡。一个抱着花束的同学走了过来，他有些意外地问道：“程炫，你怎么一个人？你的父母呢？”程炫移开目光，他含糊地回答：“他们很忙，所以。”同学的表情有些迟疑：“真的吗？”他随即提出了请求：“那能麻烦你帮我们拍张照吗？”他举起手机，为同学和他的父母拍下合影。镜头里，一家人笑得灿烂。是的，他面无表情地按下快门，咔嚓一声：“我爸爸很忙。”程炫回到了空无一人的家，一个声音从房间传来：“程炫，你回来了吗？还有妈妈正在照顾我那昏迷不醒的姐姐。”在过去的12年里，日复一日，程炫看着躺在病床上的姐姐，又看向守在一旁的母亲，他轻声开口：“妈妈，你为什么没来我的毕业典礼？”母亲回过头，脸上写满了疲惫与歉疚：“对不起，但你知道原因的不是吗？要是我不一直照看你姐姐的身体。”程炫的情绪终于爆发，他大声吼道：“那也只是一天而已啊，你为什么只关心姐姐？”一个冰冷的声音打断了他：“你很吵。”程炫猛地回头，只见父亲齐信白站在门口，白衬衫上还沾着血迹，他浑身一颤：“爸，你怎么这么快就回来了？”齐信白眼神严厉：“我应该跟你说过，不许对你妈妈大吼大叫。”程炫低下头，冷汗顺着脸颊滑落，他一言不发。他愤愤地转身，齐信白的声音从背后传来：“你去哪儿？”“去训练馆。”程炫头也不回地答道。齐信白的声音里带着一丝不耐：“还要去吗？我已经跟你说了很多遍了，凭你那种天赋是成不了猎人的，快点放弃吧。”训练馆内，木剑相击，火花四溅，程炫与一个黑发男人激烈对练。现役猎人兼训练馆馆长李周勇，他轻松地格挡着程炫的猛攻，语气里带着一丝赞赏：“齐程炫，你今天很猛烈啊！”程炫咬紧牙关，眼神凶狠，攻势越发凌厉。他猛然踏地前冲，木剑交错，发出刺耳的声响。程炫被巨大的力道震退，脚在地板上划出长长的痕迹。他稳住身形，心中却是一惊，只见他的左臂上泛着蓝色光芒的锁链正在迅速凝结。李周勇的目光也瞬间变得锐利。程炫挥动手臂，蓝色的能量锁链呼啸着抽向李周勇，抓到他了。程炫心中一喜，锁链精准地缠住了李周勇的木剑。然而，李周勇的脸上却露出了得意的笑容。李周勇随手一挥木剑，蓝色的锁链瞬间崩碎。程炫还没来得及反应，就被一记重击打倒在地，耀眼的蓝色光芒闪过。训练结束了，李周勇将木剑扛在肩上，他轻松地笑着说：“这次本来会成功的，要是你的锁链不那么脆弱的话。”程炫疲惫地躺在地上，他懊恼地想着：“要不就别用你的能力了。”餐馆里，李周勇试图缓和气氛：“别这么生气了，我这不是还请你吃炸酱面了吗？”程炫默默地吃着面，他低声回应道：“是一个手头也很紧的人请的饭，感觉并不好。”他立刻提议：“吃完这个，我们再练一次。”李周勇放下筷子劝说道：“还对练什么老兄，你会消化不良的。猎人学院的入学考试不是已经结束了吗？在结果出来之前，你就该好好休息。”程炫激动地反驳：“不行，其他的竞争者要么有多种能力，要么是复读生，他们能喷火，还能打破墙壁，太疯狂了。凭我这点烂技术，根本不可能成为猎人。”他低下头，声音里充满了不甘：“如果想让爸爸认可我，我不能只是在家休息。”李周勇的神情严肃起来：“程炫，那就更不应该了。家和家人本该是你最能安心的地方，如果连家都让你觉得不舒服，那当你真正遇到困难的时候，就没有任何地方可以依靠了。”大雨滂沱，一个男人拿着麦克风，对着一群同样穿着雨衣的人群高声嘶喊：“怪物出现已经100年了，几十年来，怪物们伪装成人类，开始进入我们的世界。”程炫独自站在雨中，神情麻木。那人继续喊道：“他们自称是从异世界归来的回归者，用这里是他们的家这种话来欺骗我们，让我们告诉他们这里不是他们的家。”李周勇的话语在程炫耳边回响：“家和家人本该是你最能安心的地方。”抗议者的口号越发激烈：“滚回你们来的地狱去！”程炫默默地走在雨中，手机的震动打断了他的思绪。他拿起手机，屏幕上是一条来自星寒学院的短信：“由于申请人数过多，我们很遗憾地通知您，您未被录取，滚回你们的地狱去！”屏幕上的“未被录取”几个字格外刺眼。
抗议声与李周勇的话语在他脑中交织。当事情变得真正艰难时，你将无处可去，滚回地狱去！程炫愤怒地将手机摔在地上，他对着周围的人群咆哮：这里他妈的已经是地狱了，你们还想让我滚到哪里去？雨一直下，他无力地蹲下，任由冰冷的雨水冲刷着自己。手机在雨水中震动着，屏幕上显示着妈妈的来电。他缓缓拿起手机，接通了电话。为电话那头传来一阵嘈杂，程炫的表情瞬间凝固。什么？程炫浑身湿透地站在病房门口，眼神空洞，他难以置信，太令人震惊了。医生看着病床上苏醒的姐姐，对程炫的父母说道：他昏迷了12年，但身体状况却非常好。母亲喜极而泣，她擦着眼泪对程炫说：程炫，快和你姐姐打个招呼。程炫愣愣地看着眼前陌生的姐姐，他脸上缠着绷带，眼神空洞，似乎完全不认识她。什么？母亲对程炫说：什么？你姐姐现在感到很不安，作为家人，我们必须陪在她身边，和我轮流照顾她好吗？程炫皱起眉头，我也有很多事要做，我刚毕业并不意味着我突然就有空了。母亲的神情变得恳切，但她终究是你的姐姐。程炫终于爆发了，我甚至不记得和她说过话。姐姐真是可笑。齐信白厉声呵斥齐程炫，注意你的言辞。程炫毫不示弱地回敬，注意我的言辞？你以为你有资格说这种话吗？难道你的嘴只会说好听的吗？病床上的女孩紧紧抓住被单，她用微弱的声音请求：住手，我不喜欢，我不喜欢这样。母亲见状连忙上前安抚，没事的，招贤。程炫看着这一幕，默默地转身离开了病房。从那以后，程炫开始每周在医院待上3天左右。母亲似乎想让他在陪伴姐姐的同时能和她更亲近一些，但两人之间总是弥漫着沉默。蓝色的锁链在程炫手中凝结又消散，即使在那天之后，他也没有停止训练。落选的通知在他脑中挥之不去，他自嘲地想着，仿佛这样就能改变什么。程炫来到医院，走过长长的走廊，停在姐姐的病房前。他推开门，却发现病房里空无一人，姐姐的病床是空的。他惊慌失措地四处张望，这是怎么回事？他冲出医院，在花园的长椅上找到了独自坐着的招贤。原来你在这里！他冲上前抓住他的手臂，招贤被吓得尖叫起来：我到处找你，你怎么能不告诉我一声就离开？招贤有些歉意地低下头，对不起，那里让我觉得很窒息，我不能在这里多待一会儿吗？什么？两人在长椅上沉默地坐着。程炫心烦意乱地刷着手机，招贤突然开口：程炫，你讨厌我吗？程炫皱了下眉，你在说什么呢？招贤的声音带着一丝颤抖，你现在看起来更吓人了，该怎么说呢？你更像爸爸了，你以前更可爱些的。程炫有些哭笑不得，你说的是我5岁的时候，我都不记得那时候的事了。招贤轻声说：是啊。他望着远方，神情落寞，爸爸妈妈都老了，我所有的朋友都换了电话号码，我也不能去上学了。他握紧了拳头，突然觉得这个世界上只剩下我一个人了。泪水顺着他的脸颊滑落。程炫看着姐姐，想起了自己孤身一人的毕业典礼，他笨拙地安慰道：你在胡说什么？你有爸爸妈妈，还有我，你怎么会是一个人呢？朋友总是可以再交的，不能去上学不代表你不能交到朋友。是的，没错，上猎人学院并不是成为猎人的唯一途径，就连周勇哥也说过他没上过学，现在放弃还太早了。招贤擦干眼泪，他轻声说：谢谢你，我们现在回去吧。他突然意识到，你是怎么在没有轮椅的情况下到这里来的？话音刚落，招贤的身体竟缓缓飘起，无数闪亮的蓝色星星环绕着他，在夜空中划出绚丽的轨迹。程炫震惊地看着眼前的一切，这是什么？招贤似乎也有些惊讶，他眨了眨眼，在我睡着的时候，我去了妖精界，这是我在那里学到的。程炫的大脑一片空白，抗议者的口号在他耳边回响，他们自称是从异世界归来的回归者。父亲冰冷的话语也随之浮现，凭你那种天赋是成不了猎人的。招贤在空中轻盈地漂浮着，仿佛这一切都理所当然，而父亲的话语最终化为一句无声的嘲讽：凭你的能力不行。他像一颗星星般轻巧地飞舞着，在夜色中渐行渐远。程炫呆呆地坐在长椅上，眼中只剩下无尽的错愕与茫然。女人用手捂着嘴，脸上满是惊讶。天啊！她看着眼前2个浑身是土的孩子，你们2个满身都是泥。小女孩叉着腰理直气壮地回答：我们在玩泥巴。一旁的男孩也跟着附和：对啊，我们就是。母亲无奈地笑着：哎呀，先回家洗个澡吧，你们饿了吧？孩子们却不情愿地抗议：我还想再玩一会儿，明天再玩吧。每个人都以为今天这样的日子明天还会再来。母亲牵着小男孩的手转身离开，小女孩回头，脸上是灿烂的笑容。然而对任何人来说，未来都是未知的领域。曾经热闹的游乐场变得空空荡荡，只剩下小女孩独自一人站在被遗弃的沙堡前，夕阳的余晖洒在城市上空，一切都显得那么宁静祥和。母亲在浴室里给小男孩洗头，泡沫弄得他哇哇大叫。一家人围坐在餐桌旁，母亲笑着给孩子们喂饭，餐桌上摆满了可口的食物。夜深了，小男孩在沙发上沉沉睡去，小女孩打着哈欠坐在地毯上。母亲温柔地看着他们躺在床上，小女孩睁大眼睛，满心期待地想着：明天我们玩什么呢？明天。她的意识渐渐模糊，沉入了无边的黑暗之中，只有零星的光点在黑暗中闪烁。在黑暗中，她睁开眼睛，眼中倒映着璀璨的星辰。一个散发着光芒的妖精出现在她面前。你好，我的朋友，你被我们的世界选中了，你愿意和我一起去拯救世界吗？小女孩的脸上写满了惊喜与向往。在那之后，她在妖精世界待了6个月才回来。然而当她回到原来的世界时，12
12年的时光已经流逝，他躺在病床上，神情恍惚，眼神却异常坚定。我确定。病房里，一个身穿西装的男人对昭贤的父母说：“你的女儿确实是一名回归者，我给她的手镯本应封印觉醒者的能力，但正如你所见，她对回归者没有影响。”男人转向昭贤，语气温和地问道：“那么昭贤小姐，妖精们在那个世界做了什么？”昭贤回答：“妖精们告诉了我一些事，我应该在妖精世界做什么，如何使用魔法，生存所需的知识，以及如何从女王手中活下来。”男人疑惑地问：“女王？”昭贤解释道：“女王是个非常坏的人，所以他们说，如果我能好好教训一下女王，我就可以回家了。”男人推了推眼镜：“所以你是杀了女王后才回来的？”昭贤猛地摇头：“不是我最后和女王谈了谈，我们解决了问题，我身上没有危险的魔法，所以没关系。”男人严峻地说道：“但是回归者的能力依然危险，所有回归者都是拯救了异世界后才返回的强大个体。换句话说，昭贤小姐，你拥有超越 S 级猎人的力量。”程炫站在病房门口，沉默地听着。男人继续说：“而且无论你的能力看起来多么安全，它的本质也会随着你的回归而改变。因此，我们希望你的父母能约束你，这样你从今往后就无法再使用你的能力。”昭贤的眼神流露出难以置信的神情。“明天管理局会派一名猎人来监视你。”程炫默默地听着，转身离开。他手里紧紧攥着一张纸，那是星寒学院的回绝信，上面写着：“感谢您的咨询，如前所述，齐程炫的身体能力确实达标，然而他并不适合与怪物战斗。他的锁链其强度和耐久性都比实际的锁链要弱，并且锁链中没有任何特殊能力，这使得他的性能不如真正的锁链。基于此，我们评估该能力为 F 级。”程炫独自坐在走廊的长椅上，神情黯然，他低垂着头，看不清脸上的表情。一个怯生生的声音打破了沉默：“程炫。”昭贤站在他面前，脸上带着一丝勉强的微笑，他试探着问道：“你吓了一跳吧？不用害怕的，我是认真的，和过去相比，什么都没有改变。”他突然打断了昭贤的话，冷冷地说道：“走开。”昭贤脸上的笑容僵住了，他有些不知所措。程炫加重了语气：“我说走开，我想一个人待着。”昭贤的眼神里充满了困惑，他不解地问：“为什么？为什么？”他的手指紧张地搅在一起。程炫咬着牙，低声说道：“是因为我。”他猛地抬起头，声音里充满了压抑的痛苦和愤怒：“快走开！”昭贤被他的怒吼吓得后退了一步，眼神惊恐而受伤。程炫转身不再看他，两人之间只剩下令人窒息的沉默。他独自走在人来人往的街道上，周围的喧嚣与他格格不入。他的脑海里不断回想着昭贤那张惊恐的脸，他深深地叹了口气：“我到底在做什么？”他自嘲地想着，真可悲。周围人群的议论声将他拉回现实。天哪，我们该怎么办？出什么事了？为什么人们都挤在一起？程炫挤进人群，看到了令人震惊的一幕：他的父亲齐信白浑身是血地站在那里，被警察和记者团团围住。医院的病房里，昭贤独自坐在床边，望着窗外的夜空，神情落寞。程炫低着头，痛苦地嘶吼着。记忆中那个在沙堆里开怀大笑的男孩，与此刻的他形成了鲜明的对比。昭贤的眼中噙着泪水，他望着窗外，病床上的被子空荡荡的，窗帘随风飘动，几颗蓝色的星星从窗外飞了进来。昭贤从窗户飘了出去，他漂浮在城市的上空，俯瞰着脚下的万家灯火，月光照亮了他平静的脸庞，蓝色的长发在夜风中飞舞，像一条闪烁着星光的银河。昭贤回到了那个废弃的游乐场，曾经的欢声笑语早已不在，只剩下破败的设施和树木。他望着眼前的景象，脑海中浮现出过去的点点滴滴：阳光下的游乐场，浴室里的嬉闹声，餐桌上的欢声笑语。我想要回去，我想回到那个时候。他泪流满面，痛苦地嘶喊着：“我还在这里。”然而无论他如何呼喊，都无法改变眼前的一切。他依旧独自一人站在废墟之中。一个声音突然响起：“是谁？”昭贤惊恐地回头，看到两个男人站在不远处。一个年轻的男人安抚道：“冷静点，我们才该问你是谁。你不知道这里是哪里吗？”昭贤摇了摇头。男人解释道：“几年前这里因为地下城爆发而被关闭了，穷人在这里闲逛很危险。”昭贤有些茫然：“是这样吗？啊，所以你不知道啊？你是外地人吗？要不要我们带你出去？”昭贤连忙拒绝：“不用了，我记得路，我可以自己离开。”他话音未落，一个黑影突然从他身后袭来，尖锐的武器击中他的头部，他难以置信地低下头，脸上是无尽的错愕。一个拿着棒球棒的男人从暗处走出，他得意地宣布：“好了，我抓住他了，所以他是我的了。”那两个男人愤怒地质问：“你这混蛋，为什么杀了他？你从哪里冒出来的？”“我是说，看看你，什么情况？”那个女人站起来了。昭贤缓缓地从地上爬起，鲜血顺着他的额头流下，他用手撑着地，眼神中充满了恐惧和不解。袭击他的男人笑了起来：“他还活着，哈哈哈！什么鬼？他看起来完全没事，你不会连个头都打不开吧？”男人看着手中的棒球棒，感到不可思议：“真奇怪，我明明打得那么重。”昭贤摸着头上的伤口：“他打我了，为什么？”“哦，那样更好。”三个男人不怀好意地围了上来。昭贤惊恐地后退：“不要过来！如果你们再过来，我就要开枪了！”男人们放肆地大笑：“这女人是怎么回事？她肯定是从精神病院跑出来的。”昭贤伸出手掌对准了他们。在另一个时空，妖精兴奋地打开了一本魔法书：“我们来看看这次拿到的魔法书吧。”“这个魔法叫做弓箭。”一股强大的力量从昭贤身上爆发出来，他哭喊着：“啊，不用害怕！”耀眼的光芒将他吞噬，璀璨的星辰在他身边环绕。妖精的声音在他脑中响起：“被这支箭射中的人不会死，他们只会暂时石化。”一道璀璨的光柱从他手中射出，瞬间吞噬了前方的三个男人。猩红的血液
喷溅开来。一个男人的眼中还残留着最后的惊愕。管理局男人的话语在他脑中回响，无论你的能力看起来多么安全，它的本质也会随着你的回归而改变。三个男人在血泊之中，只留下满地的猩红。招贤缓缓漂浮在空中，他的头发变成了不祥的粉红色，周围环绕着同色的星辰，不可思议地看着眼前。周围的人群像纷纷朝着同一个方向聚拢，攒动的身影挡住了视线，春点七脚尖。怎么回事？为什么大家都围在那里？他看到了令人震惊的一幕，他的父亲齐信白浑身是血，怀里抱着一个同样血肉模糊的红发男人。那个红发男人是之前直播的猎人，他头上的摄影机已经碎裂，鲜血染红了他的脸。周围有人小声议论，那个人是新馆上的主播吧？等等，真的假的？程炫看着那人，他死了吗？齐信白的目光穿过人群，落在了儿子身上，他被警察和记者团团围住，地上的尸袋被抬上了救护车。齐信白走向程炫，他冷冷地质问，你去哪了？为什么丢下你姐姐一个人？程炫低声回答，我不能出来散会儿步吗？齐信白眼中满是冰冷的失望。齐信白冷冷地问道，这是你第一次见到尸体吗？程炫低下了头，他小声承认，是的。齐信白说出一个数字，4%，那是去年猎人行业的死亡率，2%的人身受重伤，1%的人患上创伤后应激障碍，从此不再当猎人，无论是新人还是老手都没有例外。程炫沉默地低着头，感受着话语的重量。齐信白俯视着儿子，这就是那样的世界，你有信心在这个世界上活下去吗？程炫无言以对，他终于开口，声音微弱，我当然没有。他彻底垂下了头，毕竟齐信白的话语冰冷刺骨，你的觉悟也就到此为止了。医院笼罩在夜色中，程炫独自走向远处，背影显得孤寂。是的，我一直都是这样，我那匮乏的能力，还有这个残酷的现实，我一直试图拒绝承认他们。电视里那个光芒万丈的父亲，和黑暗中独自看着电视机的幼小的我已经不知道了，我到底想做什么？程炫仰起头，如今成为猎人这种事，一个身影在他脑海中浮现，是他的姐姐，漂浮在空中，散发着不祥的红光。他站在医院外的空地上，仰望着夜空，他突然察觉到了什么？他仰起头，看到了一个身影漂浮在夜空中，那是什么？是姐姐吗？她的头发变成了不祥的粉红色，衣服上沾满了鲜血，周围环绕着同色的星辰。程炫的瞳孔骤然收缩，冷汗从他额头滑落，他惊恐地大喊，姐姐姐，你衣服上的是血吗？你受伤了吗？到底发生了什么？招贤瑟缩了一下，管理局男人的话语在他脑中回响，但回归者的能力依然危险。招贤伸出手，他的声音带着颤抖，不要过来。程炫的脚步停住了，他不解地问，什么？那几个男人的惨状在他眼前闪过，招贤痛苦地尖叫着，不要过来。他的身体爆发出刺眼的红光，那光芒吞噬了一切，刺目的红光在医院外炸开，夜色下的医院显得格外静谧。刺啦，一阵静电的杂音响起，一个冷静的声音从广播中传出，目前他刺啦，我们再次通知，一个可疑人员正在街上肆意使用能力引起骚乱。招贤被狂暴的紫色能量包围，痛苦地挣扎着。程炫大喊，神，你在干什么？你疯了吗？招贤痛苦地尖叫，立刻住手！不，我不想住手，求你了，我不想杀了你，不要！狂暴的能量将周围的一切都卷入其中。程炫伸出手，想要阻止这失控的一切。我们已经报警了，请在建筑物内保持冷静。广播里的声音还在继续。程炫的脸上满是惊恐和血迹，他正在街上肆意地使用着他的能力，这需要立即当场处决。广播里的声音冰冷无情。程炫抱着头，痛苦地思考着，我该怎么办？我必须通知爸爸，不警察比爸爸更快。他的瞳孔中倒映着姐姐失控的身影，一个念头闪过，他抬起头，眼神中闪过一丝决绝。他伸出手，掌心凝聚着猩红的光芒，不，我打不过姐姐。他握紧了拳头，一个声音在他心中响起，逃跑吧，这不是我的错。他看到过去的自己，那个弱小无助的自己，他终究还是和以前一样，而现在的他被狂暴的紫色能量包围，脸上是同样的迷茫和恐惧。我恨现在的一切。招贤痛苦地抱着头，我不想再这样下去了。程炫看着姐姐痛苦的样子，他大声喊道，姐姐，姐姐！他冲破能量的束缚，伸出手向姐姐冲去。姐姐，你听得到吗？振作起来！招贤的眼中恢复了一丝清明，他看着眼前的弟弟程炫，这就是那样的世界。我知道。程炫在心中怒吼着，他咬紧牙关，脸上是坚定的神情，冒着生命危险去救别人，这就是猎人该做的事。他对着姐姐大喊，姐姐不要慌张，有时候能力会因为困惑而失控，只要你冷静下来，一切都会没事的。招贤看着眼前的弟弟，心中充满了困惑，为什么他为什么要为我做到这种地步？我已经不再是个小女孩了。他的手被紧紧握住，你到底怎么了？妖精的声音在他脑中响起，在另一个时空，妖精看着他，招贤，你是拯救了我们世界的英雄。招贤摇了摇头，不，但是在这里，我只是身体长大了而已，我没有朋友，而且我很危险。他看着自己的双手，眼中充满了迷茫和恐惧，我甚至杀了人，所有人都恨我。妖精温柔地看着他，那不是真的。程炫手中的锁链闪烁着光芒，至少我从未见过有人会冒着生命危险去拯救他们讨厌的人。妖精闭上了眼睛，回去吧，招贤，回到你必须在的地方。程炫手中的锁链伸向了招贤，警车停在不远处，灯光闪烁，在破碎的街道上，程炫紧紧地抱着招贤，蓝色的星星在他们身边飘落，招贤在他怀里放声大哭，这里是我的家，是的，没错，我找到了，没错，我能做到。嘿，你刚才看到了吗？那个男孩，一个男人坐在车里，他旁边的人摇了摇头，没有。那个晚上的事件最终由警方解决，这只是一场甚至没有上新闻的小骚乱。而招贤的故事则是一个比这更小的故事，他被关在一个小房间里，周围是带血的食物和凌乱的床铺。狱警的声音从门外传来，探视时间到了。招贤抬起头，眼神空洞，他被狱警
和2名西装革履的人带到探视室，看到了自己的父母。妈妈，她哭得那么伤心，我该说些什么呢？齐信白站在玻璃窗的另一边，面无表情地看着女儿。昭贤的眼神中充满了恐惧和不安，他看着对面的父亲，两人之间隔着一道厚厚的玻璃窗。他低下头，声音微弱：“爸爸。”齐信白的声音冰冷而平静：“我今天来保释你出去。”昭贤抬起头，脸上是难以置信的神情。什么？齐信白继续说道：“你还记得妈妈前几天带来的那个女人吧？那个女人是我雇来的能力者，她能读取记忆，她读取了那天事件的记忆，这就是她了解到的真相。是那些人先攻击了你，而你为了保护自己才使用了武力。根据法律，这是极其正当的反应，所以你不会被起诉。”昭贤的脑中一片混乱，正当防卫使用武力不会被起诉，根据法律正当防卫起诉。齐信白看着女儿，语气平静：“这意味着你被释放了，因为你没有做错任何事。”昭贤低下头，声音颤抖：“可是有人因为我而死了。”齐信白打断了他的话：“你射中的人没有死。”什么？昭贤猛地抬起头，有很多能力者可以治疗那种重伤，他现在应该已经好了。那天你没有杀任何人。昭贤的眼中涌出泪水，他松了一口气：“太好了，太好了！”他喜极而泣，泪水顺着脸颊滑落。齐信白看着女儿，眼神复杂，他没有说话，只是静静地看着她。那个能读取记忆的女人走了进来，他问道：“你们谈完了吗？”齐信白站起身：“是的。”女人对齐信白说：“我们无法承担医院的损失，你得支付一定程度的罚款。”齐信白回答：“只以那样结束，真是太好了，谢谢你。”女人微微一笑：“别客气，我们都欠齐信白猎人的人情，是这样吗？”女人看着他，语气复杂：“他总有一天会发现的，不是吗？被你女儿攻击的那个人，其实已经死了，不是吗？”齐信白没有回答，只是眼神阴郁。女人叹了口气：“我们只能希望，在他发现真相的时候，精神上能更稳定一些。”昭贤被狱警带了出来，他低着头，默默地跟在后面。齐信白想了想，女人说：“对了，请收下这个。”他递给一个信封：“这是什么？”“给你女儿的文件。”齐信白打开信封，看到里面的文件，他的眼神瞬间变得锐利。“是谁？是谁送来这种东西的？”一个男人靠在墙边，手里拿着一包薯片，他看着远处正在训练的蓝发男子，眼中闪过一丝玩味。蓝色的锁链在空中飞舞，精准地击中了远处的易拉罐。程炫气喘吁吁地停了下来，那个神秘的男人还坐在那里，悠闲地吃着薯片。蓝发男子问旁边的人：“那家伙到底是谁啊？”旁边的人回答：“我也不知道，就算我们不给他日票，他也整天这样。”神秘男人笑着说：“别担心我，你们做你们该做的事。”程炫有些恼火：“大叔，把你的零食拿走，我没法集中精神。”男人反问道：“是因为我吗？”“是的。”“所以，难道你在实战中也会这么说吗？”地下城里总会出现各种各样的变数，如果你被这点小事就打扰到，无法做你该做的事，说明你训练不足。他撕开一根能量棒，放进了嘴里。程炫看着他，问道：“大叔，你认识我吗？你为什么从一开始就挑衅我？你怎么会知道我练习了多少？”男人打断了他的话：“我明白。”他突然出现在蓝发男子身后，程炫大吃一惊：“他什么时候到我身后的？”男人继续说道：“我承认你的身体能力和感觉，但你的熟练度太差了。你用你的能量创造了那些锁链，这就是为什么你别无选择，只能不断消耗能量来操纵他们。然而你在每一个动作中都用力过猛，这就是为什么你不精准。”他周围的空气开始波动，蓝色的能量在他身边汇聚。专业人士不会用那么大的力气，就像这样，他手中的能量棒突然变成了金色的武器，一道蓝光闪过，面前的墙壁上出现了一道深深的划痕，易拉罐被精准的切开，这真是不可思议的技巧。零食竟然完好无损，难道这家伙是？男人转过身，还有一件事，你不知道你真正的力量，这是一个镇压回归者的工具。他拿出一个绿色的护符，试试把这个元素注入你的锁链里，一股强大的能量涌入他的身体。他想起来了，你还记得那晚发生了什么吧？我看到了，就在你的锁链碰到他的那一刻，他们熄灭了你姐姐的力量。换句话说，你拥有一种前所未有的力量，可以封印回归者的力量，这就是你锁链的力量。男人看着程炫，语气严肃，漫无目的的挥舞，不算是真正的努力，知道正确的方法并理解你的力量，才是真正的努力。看着眼前的男人，声音颤抖：“你到底是谁？”男人笑着回答：“我是车志亨，我是星寒特殊能力学院的猎人兼教授，今天我是来招募你的。”程炫愣住了，他难以置信地问：“什么？星寒？可，我已经入学考试不及格了。”车志亨拍了拍他的肩膀：“别担心，我有推荐学生入学的权利，对我来说，你的能力足以通过，你可以做决定。你怎么说？要加入吗？”程炫眼中闪烁着希望的光芒，他激动地回答：“我愿意，我想去猎人学院。”车志亨露出了满意的笑容：“很好，欢迎来到猎人学院。”他递过入学通知书，一枚金色的徽章迅速飞过来，他迅速抓住徽章，他将通知书扛在肩上，蓝色的能量在他身边环绕。什么？惊恐地看着门口，一个男人站在那里，周围是不祥的红色光芒。他看着眼前的男人，车志亨，解释一下，你有什么阴谋？这应该是我的台词吧？解释一下你自己。车志亨，一个男人从红光中走出，他看着车志亨，这对我来说算什么无稽之谈？程炫惊愕地看着来人，爸爸。车志亨笑着打招呼，哦，好久不见了，哥每次见你皱纹都多了，你应该偶尔来参加同学聚会的，照这样下去，你会忘了长什么样子的。齐信白冷冷地打断他，别转移话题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蓝程炫看着他们认识。车志亨笑着回答，你什么意思？我只是给孩子们送了2封推荐信，就这样，给拥有与 S 级相媲美能力的回归者齐昭贤和拥有前所未见能力的齐程炫。齐信白冷冷地拒绝，不，昭
昭贤实际上还是个小学生，他无法适应那样的学院。车志亨反驳道：“你说，幸好你提到了这个，你也听说了吧？他的力量正在失控，他现在就是个定时炸弹，他需要在一所拥有专家的学校里好好学习。”齐信白不为所动，我足以训练他。车志亨叹了口气：“你又来了，固执又顽固。此外，这家伙根本没有任何天赋，你也一定看到了，鲁莽的决心的尽头就是死亡。”车志亨激动地反驳：“你错了，我亲眼看到了他的胆量，他几乎是把自己扔出去救他姐姐，他有成为猎人所需的勇气。难道你不同意吗？那不是勇敢，那是鲁莽。”车志亨，我问你一件事，那一刻，你确切的知道你姐姐的能力是什么吗？当你冲向她时，你完全确定你将如何制服她吗？程炫无言以对，他结结巴巴地说：“可要是没有我，姐姐就会。”齐信白打断了他：“你只是在关注结果，你只是碰巧有能力阻止他，所以才成功了。难道你每次战斗都要赌你的运气吗？那是通往死亡的完美策略。车志亨只是在玩弄你，因为你什么都不知道，得到推荐并不能让你得到特殊待遇。即使你去了那所学院，你也只会被竞争甩在身后，然后被碾碎。”车志亨反驳道：“我们学校实际上会培养被推荐的学生，你知道吗？我要向院长报告这件事。”齐信白毫不在意：“当然，顺便带我问候。”白色的朦胧之中，两个模糊的身影站在眼前，尖锐的话语仿佛在耳边回响。他为什么这么做？哪怕只有一次，就不能夸一句做得好？他如此渴望着肯定。你救了你的姐姐，承认一句理所当然的事实，有那么困难吗？为什么谁都？程炫的手紧紧攥住衣角，指节因用力而发白。他猛地睁开双眼，一个黑发男人正俯视着他，那人嘴角勾起一抹笑意。他开口说道：“恭喜你。”他茫然地看向对方，喉间发出一声困惑的轻哼。黑发男人继续说道：“教授认可你了，不是吗？你离梦想更进一步了。”程炫低着头，他似乎想辩解什么，不，那是因为……但是他的话语犹豫不决。黑发男人打断了他：“别想得太深。”继续说道：“只要走你认为正确的路就好，我也相信你的路。”两人并肩而立，黑发男人的声音在耳边回响：“无论你选择走哪一条，哪怕是你一直以来走的那条路。”他的手掌缓缓展开，仿佛放下了心中的重担。黑发男人凝视着他，语气坚定地说道：“你不需要别人的认可。”黑发男人语气严厉，尤其当那个人对你一无所知时。他咬紧牙关，目光锐利。原来如此，他终于明白他为什么那么执着于成为猎人了。思绪被染成一片猩红。是你给了他虚假的希望。混乱的记忆碎片闪过，一声清脆的响声。程炫狠给了自己一记耳光，他用手捂着脸颊，低声说道：“谢谢你哥托你的福，我清醒过来了。”他回忆道：“一开始是的，起初我只是想像父亲一样，所以才依赖于此。我这个一无是处的废物，没有什么好隐瞒的，那是我的弱点。我过去只想这些可悲的事情，但那位哥不一样。”回忆中他浴血奋战的身影浮现，在那个瞬间，我看到的他一点也不可悲，他眼中闪过决意。我现在准备好了。程炫的脸上写满决绝，他嘶吼着：“我要成为猎人，就算要与你为敌。”父亲的侧脸冷峻，眼瞳中闪烁着红光。果然，看来光靠言语是无法让你明白了。他伸出手，程炫的身体随之一僵，一只手猛地抓住了他的肩膀，用低沉的声音说道：“那就试试看。”程炫的眼中满是震惊，他完全没有料到会是这个反应。父亲俯视着他，语气中带着一丝不解：“你说什么？等你去了那里，你自己就会明白，那不是你应该走的路。”他宣布道：“我有2个条件，第一，进入学生会。”程炫困惑地重复：“学生会？如果你在1年内做不到，就说明你没有那个能力，到时候我会亲自把你带回家。”一旁的男人似乎想说什么，冷冷地打断他：“你闭嘴。”他转向程炫，说出第2个条件：“保护好你姐姐。”结结巴巴地问：“姐，她的能力不稳定，虽然我也不情愿，但只能让她和你一起去学院了。”那个戴着耳机的男人一脸无奈，心想：这不就是我刚才说的吗？继续说道：“让她在学校好好表现，和第1个条件一样，如果你失败了，我也会把你带回家。”他的目光锐利：“你能做到吗？”程炫迎上他的视线，大声回应：“是的。”父亲收回了手，他转过身，头也不回地向外走去。门铃清脆地响起，程炫和另外2人愣在原地，他终于松了口气，冷汗从额角滑落。他走了吗？我还以为他要杀了我。程炫陷入了沉默。夜晚的街道灯火通明，西装男人独自走着，长发男人追了上来，急切地喊道：“大哥！”他拦住西装男人，语气激动地质问：“您让程炫加入学生会，是不是太过分了？学生会成员可都是顶尖的优等生，像程炫那样的 F 级根本做不到，而且他才只是1年级新生。”他开口说道：“既然他敢在我面前提出要当猎人，那点程度的事就该能做到。”长发男人叹了口气，又在说那些疯话。他叫住对方：“志亨。”他轻声开口：“我从未想过要把谁拉上这条路。”但是他的脑海中浮现出父亲的身影。一开始我也只是想变得像父亲一样。长发男人闻言，脸上露出震惊的表情，说不出话来。男人的侧脸带着一丝悔意，结果还是把他拖下水了。他继续向前走去，留下一个孤寂的背影。昭贤坐在病床上，他手中拿着一封信，脸上洋溢着灿烂的笑容。信上写着：“星寒特殊能力学院推荐入学信，充满期待的2月结束了。”程炫站在海边的悬崖上，手中握着一节发光的锁链。3月的到来伴随着突如其来的变化，一艘巨大的猎人学院客轮停靠在岸边，人们聚集在码头，挥手告别。程炫和姐姐站在人群中，妹妹兴奋地仰望着巨轮。客轮起航，驶向希望之海。
你在说谎对吧？一个稚嫩的声音在质问。这里还有人？周围是惊慌失措的人群，一个女人紧紧抱着他，他们仰望着天空，废墟之上，一个身影静静悬浮。你是猎人，猎人不应该是这样的。男孩发出绝望的嘶吼，白发青年猛地睁开双眼，他大口喘着气，冷汗从额角滑落。从噩梦中惊醒，上铺传来一个声音：你还好吗？一个戴眼镜的男孩探出头来，关切地问道：我听见你在呻吟，是晕船了吗？白发青年扶着额头坐起身，他试图掩饰自己的不是。我只是睡相不好。上铺的男孩观察着他，友善地说道：看你脸生，应该是新生吧？我是宣普岭2年级的学生。他笑着伸出手，以后请多指教。白发青年露出一口尖牙，他也伸出手握住对方。我是薛秀斌，很高兴认识你。巨轮在蔚蓝的海面上破浪前行，留下一道长长的白色尾迹，它正驶向那座新雨露升起的岛屿。在另一间船舱里，程炫的姐姐好奇地看着一个打开的箱子，里面装满了刀具、弹药和急救用品。她惊讶地问道：话说，这里怎么这么多刀和奇怪的东西？程炫随口回答：我从爸爸的抽屉里顺手拿了些有用的。姐姐闻言大惊：什么？你顺手拿的？要是爸爸生气了想拿回去怎么办？程炫炫看着他反问道：你把爸爸当成什么人了？他肯定不会那么做的。程炫则是一脸无奈。招贤拿起背包站起身：我出去随便看看。程炫立刻出声阻止：什么？一个人去吗？你会迷路的，我们一起去吧。他不放心地叮嘱道：105房间，我不会忘的。要是有奇怪的人对你做什么怎么办？招贤无奈地挥挥手：我会给你打电话的。他独自一人，脸上带着一丝疲惫。真是的，简直像在带孩子。他的神情随即变得严肃。从现在开始的行动至关重要。窗外海鸥在蓝天白云间自由飞翔。是的，很重要。一个金发少年站在甲板上，眺望着远方。新学期将是一连串新的相遇，如果能和有能力的新生交上朋友，我的校园生活会轻松很多，他们最终都会成为有用的人脉。金发少年双手交叠，眼神变得锐利，但是只有菜鸟才会这么想。他的目光锁定了宣普岭。宣普岭，在我看来，你就是个菜鸟。宣普岭困惑地问道：你到底想说什么？金发少年低声说道：接近新生是好事，但是他凑近宣普岭的脸，下次带个漂亮的女学生来。宣普岭厌恶地皱起眉，这个该死的好色之徒。金发少年一把抓住他的衣领，语气充满挑衅：我们这学期找个对象吧，你都2年级了，还想当多久的失败者？薛秀斌连忙打圆场：抱歉，他是全佑镇，他就是这个样子。他发出一阵干笑。宣普岭没好气地回应：你自己去找人，别来找我。全佑镇转过头：我一直在物色啊。他的目光被什么吸引？他发出一声轻哼。甲板的另一边，招贤正拿着零食喂海鸥。海鸥吃这个？他撅着嘴抱怨道：为什么老是躲着我？一只海鸥俯冲而下，撕开了他手中的零食袋。招贤发出一声短促的惊呼，全佑镇飞快地跑了过去。他递上给你。招贤受宠若惊，脸颊微微泛红。谢谢你。全佑镇的眼中闪过一丝得意的光芒，他轻声说道：海鸥。招贤一脸茫然，什么？那零食没能吸引到海鸥，但似乎确实吸引到了别的东西。全佑镇叼着零食，嘴角带着一丝笑意。招贤害羞地应了一声。全佑镇继续问道：你应该是新生吧？什么系的？薛秀斌向宣普岭问道：一切顺利吗？宣普岭回答：看不太清，不过他没跑掉，应该比上次好点。与此同时，招贤的脸上浮现出惊恐的表情。薛秀斌看着远处的两人，他低声说道：不过我觉得他跑不掉了。他转头看向宣普岭：对了，你刚才说那哥是2年级的，是什么意思？宣普岭回答：那个啊，佑镇是去年入学的，但和你一样是1年级新生。薛秀斌有些惊讶：他留级了似的。宣普岭解释道：星寒在留级方面是毫不留情的，这届应该也有不少留级的，我见过有人被开除后交一大笔学费重新入学，大家好像都很有钱，只要有星寒的毕业证，就一辈子不用愁工作了，大概是有这样的人吧。说实话，薛秀斌陷入了沉思，他不确定培养猎人是否需要那样的资格。他用力捏扁了手中的饮料罐。宣普岭的视线突然转向一边，他轻咦一声：怎么了？他们要去哪儿？全佑镇正带着招贤走向了角落。薛秀斌提议道：我们跟上去看看。宣普岭点了点头：好的。105号房间内，程炫正靠在床上看书，他听到动静抬起头：怎么了？全佑镇和招贤站在门口。招贤一脸惊恐，他指着全佑镇结结巴巴地说道：有个奇怪的人在骚扰我。妹妹继续控诉：奇怪的人？他问我有没有男朋友，然后突然对我动手动脚，虽然只是握手，但程炫的脸色已经沉了下去。薛秀斌和宣普岭跟到了门外。秀斌问道：他们进去了吗？宣普岭回答：房门猛地被踹飞，全佑镇狼狈地摔了出来。薛秀斌和宣普岭惊呆了，全佑镇倒在地上，他惊慌地举起手：等一下，朋友，我们可以好好谈谈。程炫居高临下的看着他，冷冷地说道：这就是我的沟通方式，你这混蛋！挥起拳头，宣普岭慌忙冲上前去阻止：快住手，停下！薛秀斌一脸无奈，心想我们的佑镇又做了什么？全佑镇倒在地上辩解道：普岭，我没做错什么。宣普岭将他按在地上，他昏迷了12年才醒来，那他就只是个孩子，你这疯子快道歉！全佑镇连忙说道：对不起。房间里恢复了平静。宣普岭有些不好意思：不，我才该道歉，只是有些事我特别敏感。薛秀斌试图缓和气氛：我们好好相处吧，别转校园八卦。程炫应了一声：好好相处吧。5人一同走在走廊上。宣普岭问向程炫：你想进战斗系对吧？程炫回答：是的，你有喜欢
喜欢的猎人吗？他想了想，倒也没有特别的。我父亲是猎人，所以受了点影响。宣普岭若有所思。你父亲？雪秀冰突然开口。等等，你的姓是齐对吧？他眼睛一亮，难道说你认识猎人齐信白吗？薛秀冰的眼神变得锐利，记忆中的身影浮现。程炫平静的回答：我认识，他是我爸爸。薛秀冰的瞳孔猛地一缩。什么？你说的真的吗？宣普岭和全佑镇也满脸震惊。真的吗？薛秀冰激动的喊道。哇，我是他的粉丝。全佑镇也连声附和。我也是，我也是。齐信白这个名字在薛秀冰的脑海中回响，破碎的记忆片段涌现，倒在怀中的身影，男人那张冷酷而决绝的脸，以及他手中那本散发着不祥气息的书。薛秀冰的额角渗出冷汗，他怔怔地看着程炫，程炫的姐姐躲在他身后，那个人的爸爸。宣普岭微笑着说道：你父亲是我的榜样，我小时候也梦想成为一名猎人。程炫有些惊讶地问：你不是战斗系的吗？宣普岭解释道：我是魔导工学系的，我是1级，所以没有机会进入战斗系。我也是 F 级，看来还是得安分点。程炫心中暗想，他的姐姐疑惑地看着他，才不是呢。他骄傲地宣布：我弟弟虽然是 F 级，但也进入了战斗系。薛秀冰、全佑镇和宣普岭三人的脸上都露出了震惊的表情。程炫顿时慌了神，冷汗直流。宣普岭难以置信地追问：什么？怎么做到的？程炫连忙摆手想要解释，不，那是。程炫图解释啊，关于那个，我们是推荐入学的。他伸手按住姐姐的头，招贤一脸茫然。程炫双手抓住招贤的头，他气急败坏地低吼着：我不是说过推荐入学的事不要告诉任何人吗？招贤委屈地道歉：对不起。他抱着招贤的头，宣普岭在一旁看着，他被骂了。宣普岭开口鼓励道：就算是1级，只要努力也能成为猎人，毕竟我也设法进入了猎人系。程炫轻轻抚摸着招贤的头，宣普岭微笑着没有再多说。薛秀冰低着头，双手交握在身前。是啊，他似乎在思考着什么。耀眼的太阳悬挂在高空，巨轮在蔚蓝的海面上航行，留下长长的白色尾迹。船舱内，宣普岭正在教招贤玩游戏，他指着手柄说道：按这里就行。招贤发出一声恍然的轻呼。甲板上，全佑镇正和2个女孩搭讪，出现自一人在甲板上踱步，他感到有些无聊。他看到薛秀冰靠在栏杆上，眺望着远方。薛秀冰转过头来，程炫他开口问道：怎么了？你晕船吗？薛秀冰含糊地应了一声：算是吧。一只海鸥从天而降，落在2人之间的栏杆上。薛秀冰突然问道：你为什么想成为猎人？程炫一时语塞，就像我说的，我父亲。薛秀冰打断了他：不是那个。他继续说道：我问的是你的信念，你抱着什么样的心态？他的脑海中闪过儿时受伤的画面，他有些茫然地回答：我不确定，我从来没有想过那个问题。薛秀冰沉默了片刻，他望着远方的海鸥，开口说道：看新闻的话，会看到很多人轻易地成为了猎人，那些只想轻松赚钱的人，还有想出名的人。程炫承认道：确实有那样的猎人。薛秀冰的语气变得严肃：他们不知道，成为猎人获得好处的同时，也承担着许多责任，所以我讨厌猎人。程炫一时无言，他凝视着对方：那你为什么会成为猎人？一只海鸥挡住薛秀冰，他望着远方，轻声说道：我想成为拯救所有人的猎人。薛秀冰望着远方，他冷不防地开口：别来学院。程炫闻言一怔，白色的羽毛在他周围飘落，他困惑地问道：什么？薛秀冰继续说道：普通人觉醒能力全都是靠运气，一旦决定好的等级，就再也不会改变。况且要进入这所学院，需要支付巨额的学费，所以家世背景要好。他瞥了程炫一眼：像你这样的人，有一个有钱的父亲。程炫的脸色阴沉下来：你说话真难听。他反驳道：我来这里是因为我的能力觉醒的晚。薛秀冰的语气轻蔑：觉醒能力和努力与否毫无关系，如果你突然获得了从未有过的能力，那只意味着你对自己一直拥有的能力一无所知，然后幸运地觉醒了它。程炫的表情坚定。薛秀冰继续说道：你凭着那种特殊能力被推荐进入这里，还有我们作为战斗系学生站在这艘船上，全都是因为我们运气好。不承认这么明显的事实，还说想成为猎人，说什么只要努力一切都会好起来，对一个因为1级而放弃梦想的人吹嘘说只要努力就能做到。他的话语在程炫耳边回响：就算你是1级，只要努力也能成为猎人。冷冷地说道：你的心智年龄和你妹妹一样，你这混蛋！程炫怒吼着，一拳挥向薛秀冰的脸。就在拳头即将击中的瞬间，一股无形的力量挡住了他。程炫的身体失去平衡，重重地摔倒在地。宣普岭和招贤被突如其来的变故惊呆了，发生什么事了？薛秀冰却笑着对他们说：程炫突然摔倒了，他没事。招贤也附和道：我弟真是笨手笨脚的。程炫跪在地上：刚才那是什么？就在我的拳头要打到他之前，出现了什么东西，改变了我的轨迹。薛秀冰俯视着他，语气轻蔑地说道：而且像你这样先动手的人，只会玷污猎人这个行业。听我的劝，放弃成为猎人吧。薛秀冰转身准备离开，程炫突然开口：薛秀冰疑惑地回头，只见一条发光的锁链缠上了他的脚踝。薛秀冰被锁链绊倒，重重地摔在甲板上。宣普岭和招贤被这突如其来的一幕惊呆。宣普岭惊讶地喊道：程炫看着他，重复着对方的话：我纯粹是靠运气来的，没有资格成为猎人。程炫继续说道：就像你说的，我能来这里是靠运气。但是他握紧拳头，眼神坚定：既然我已经站在这里，我认为我有资格去尝试成为一名猎人，我绝不会放手，这是我自己的选择。薛秀冰轻蔑地应道：当然，即便你待在这儿，以你现在的级别也很难生存下去。那我们走着瞧。那就看看吧。他眼中闪过一丝兴趣。程炫的眼中闪烁着光芒。薛秀冰的嘴角勾起：那就全力以赴吧。暴雨倾盆，漆黑的海面波涛汹涌，一艘巨大的轮船在风浪中颠簸。一个声音轻柔地响起：没关系的，永远不会消失，总有一天，一定
齐昭贤猛地睁开眼睛，泪水无声滑落，梦中的余温尚存。窗外下着大雨，雨声淅沥，和梦里的一模一样。他坐起身揉了揉眼睛，是梦吗？他抬手拭去泪水，眼中的悲伤却挥之不去。看着身旁空无一人的床铺，他疑惑。手机微弱的光亮照亮前路，他独自走在空无一人的走廊里，脸上写满了焦虑。程炫，你去哪了？一个声音从背后响起。喂！昭贤吓得发出一声尖叫，回荡在寂静的走廊里。全佑正捂住耳朵，好吵啊！他看着惊魂未定的昭贤，你在这里做什么？昭贤反问，你们又在这里做什么？全佑正解释，我们正打算去别的房间玩。宣普岭对洪文飞补充道，是新来的学生。全佑正恍然大悟，对了，他向昭贤发出邀请，要不要一起来？昭贤指着自己，我吗？宣普岭有些犹豫，带上昭贤也没关系吗？全佑正觉得无所谓，反正开学总会见到的，不如提前认识一下。他再次询问昭贤，你的意思呢？要来吗？昭贤的眼睛亮了起来，我想去，我们走吧。他已经完全忘记了自己出门是为了寻找程炫。洪文飞推开一扇门，到了。他说，房间里已经聚了些人，零食和饮料摆了一地。高俊日正大笑着，刚才那家伙的表情太搞笑了。申美珠抬起眼，高俊日的声音传来，来啦，快坐快坐。他招呼着新来的人。全佑正在门口愣住了，他喊道，文飞，我先走了。洪文飞一脸错愕，他问，怎么了？全佑正眼神飘忽，他转向洪文飞，你没告诉我他会来。齐昭贤已经跑进屋内，他双眼放光地看着屋内，哇，这里有好多零食。全佑正感到一阵头痛，他用眼神向宣普岭示意。宣普岭小声道，别看我，是你带他来的。申美珠的声音从里面传来，快过来坐下吧，佑正。全佑正叹一口气，他显得无可奈何，知道了，我这就做。申美珠打量着陌生的蓝发少女，她是谁？佑正随手将掌心搭在少女的头顶，他笑着介绍道，是我刚认识的新生。齐昭贤乖巧地挥了挥手，打了个招呼。申美珠的笑容有些僵硬，她脸色阴沉，她平淡地回应，你好。宣普岭坐在蓝发少女旁边，他紧张的额头冒汗，气氛一时有些沉默。宣普岭试图打破尴尬，他转向齐昭贤，对了，程贤去哪了？少女眨了眨眼，我不知道啊，我一转眼他就不见了。宣普岭心想，我还发现我们房间的秀彬也不见了。他回想起当时的情景，程炫无力地跪倒在地，那时候就感觉有些不对劲，难道他们两个之间有什么事？瓢泼大雨倾盆下，雨幕中出现一个撑着伞的身影。程贤皱起眉头，这是什么情况？他看着一个穿着雨衣的人说，那身奇怪的打扮，雨中的篮球场上，两人隔着雨幕遥遥相对。薛秀彬解释道，是雨衣啊。程炫觉得莫名其妙，谁不知道那是雨衣？程炫语气中带着不屑，你就这样出来打架吗？秀彬冷冷的回应，下雨了，白痴。秀彬继续质问，你为什么要打伞？反正打起来也用不了。程炫平静的解释道，我用它是为了尽可能不被淋湿。两人沉默的对视着，空气仿佛凝固了。程炫心想，这家伙是笨蛋吗？白发少年也暗自思忖，这个混蛋是白痴吗？秀彬深吸一口气，一个发光的蓝色方块在他手中凝聚。程炫瞳孔一缩，他立刻做出反应，一条发光的锁链缠绕上他的手臂。秀彬举着手中的蓝色方块，他的声音在雨中响起，我的能力是水之精灵，这里正在下雨，而且这里被大海环绕，在这样的地方，水之精灵的力量是最强的。程炫表情严肃，秀彬的眼神变得凌厉，就连我也没有自信能控制好力量，你可能会死。程炫松开了手，雨伞掉落在水洼中，他猛地一扯手臂上的锁链，脸上露出一丝冷笑，该死的，不是你先挑起事端的吗？秀彬闭上了眼睛，那也没办法了，他手中的蓝色方块开始变形，迅速组合成一个复杂的心形结构。程炫对此感到疑惑，一股巨大的水流猛地冲出，铺天盖地的袭向程炫。程炫的瞳孔瞬间放大，他猛地偏头躲过了这一击。秀彬眼中闪过一抹难以置信，他咬紧牙关承受着冲击，剧痛让他几乎无法呼吸。他手中的锁链猛然挥向秀彬，秀彬看着近在眼前的锁链，眼神淡漠。一声刺耳的巨响响起，锁链应声而断。程炫脸上写满了难以置信。秀彬举着水盾说道，对于一个 F 级来说，你还算不错，他比真正的链条要脆弱。程炫心头一震，他不止一个精灵吗？秀彬冷漠地开口，你那条锁链什么也做不了，无论是用来攻击还是用来防御。巨大的水柱拔地而起，瞬间将程炫困在其中。程炫几个敏捷的躲闪，他挣扎着稳住身形，咬紧牙关，手中再次凝聚出光之锁链。秀彬手中的蓝色方块闪烁着光芒，他轻蔑地问道，你就这点本事吗？冰晶碎片在他周围爆裂开来，这是你唯一的战术吗？他眼神变得锐利，说道，我从这里一步都没有动过，现在你明白了吗？你不属于这里。程炫大口喘着气，他低头看着地上破碎的光之锁链，他低着头边喘气边说，你直到现在一步都没有动过吗？他忽然露出一抹得意的笑，这正是你没有注意到的地方。他紧紧握住手中的光之锁链，秀彬猛地低头，什么？一条发光锁链不知何时缠上了他的脚踝，锁链的另一端连接到远处，握在程炫手里。程炫用力一扯，锁链在秀彬的脚踝上猛然收紧，他脸上满是震惊与愤怒，他怒吼道，你这个混蛋，
巨大的力量将秀彬扯向空中，秀彬的身体重重地撞在铁丝网上，他被狠狠地摔在地上。程炫紧握着手中的锁链，雨水顺着他的脸颊滑落，说道：“你问我为什么用同样的战术？”程炫的眼神无比坚定，他一字一句地回答：“因为我只会这招啊！你这个混蛋！”大雨倾盆下，秀彬狼狈地倒在积水中，程炫俯视着他，嘴角勾起一抹得意的笑容。他缓缓开口：“你刚才那么虚张声势，可你的等级并不高吧？”秀彬喘着粗气，听着程炫继续说：“不然的话，像我这样的 F 级是不可能把你伤成这样的。”秀彬咬紧牙关，他挣扎着开口：“好吧，我明白了。”话音刚落，他身下的积水泛起光芒，数个蓝色的菱形符文凭空浮现，能量发出噼啪的声响。他吃力地坐起身，眼神变得无比锐利。“我现在要认真了。”程炫的笑容僵在脸上，他发出一声困惑的轻哼。房间内高俊日满脸震惊的大吼：“那是什么鬼东西？这完全是作弊！”一个虚幻的界面在他眼前展开，上面显示着几个大字 SSS 级召唤师。洪文飞手中捧着一个发光的金色人偶，高俊日在一旁喊道：“你的运气也太好了吧！”齐昭贤困惑地问：“那是什么？”宣普林解释道：“你是第一次见到这种桌游吗？”齐昭贤歪着头：“这和蓝色弹珠游戏一样吗？”三个形态各异的人偶立在他们面前，每个人偶下方都显示着各自的能力数值。宣普林摇了摇头：“不完全是，这是一款为异能者设计的游戏，它会分析我们的能力，然后相应的生成角色。”洪文飞催促道：“现在轮到你了。”宣普林提醒他：“仔细看。”他伸出手指，轻轻按下一个圆形的黑色按钮，按钮亮起红光，开始分析他的能力。一道粉色光芒闪过，一个新的法师角色被创造出来。这是一个 B 级法师，拥有不俗的智力和智慧。宣普林拿起那小巧的法师人偶，他解释说：“就是这样获得你自己的角色。”齐昭贤恍然大悟，有些游戏是专门为异能者设计的，甚至被用于实际训练，难怪程炫会带那个游戏机过来。宣普林将黑色按钮递给齐昭贤：“试一试吧。”齐昭贤炫接过按钮，他毫不犹豫地回答：“好的。”按钮静静地躺在他的手心，看着自己手中毫无反应的按钮，他一脸沮丧地问：“为什么我的就没有那些酷炫的光效呢？”宣普林也显得手足无措，他结结巴巴地回应：“我也不知道具体原因。”全佑镇和洪文飞讨论着，他从未见过这种情况。洪文飞猜测着，是不是因为他的能量太低了，所以无法检测到。一个鲜红的警告框在空中浮现，上面显示着刺目的文字：“无法分析5号玩家的能力。”信息紧接着更新：“5号玩家，经判断，该玩家为回归者。”齐昭贤看着手中微微发光的按钮，整个人都愣住了，在场的所有人都惊呆了，他们异口同声地发出惊呼：“什么？”又一个信息框弹出，正在随机分配隐藏职业。莫丹满眼都是羡慕，他小声惊叹：“隐藏职业，我好嫉妒！”高俊日激动地大喊：“别管那个了，刚刚是不是说他是回归者？”全佑镇紧紧盯着那个女孩，他急切地追问：“喂，你这是真的吗？”齐昭贤瞳孔微张，思绪飘远：“尽可能的。”画面切换，一个黑发男人眺望着远方的海面：“尽可能的将你是回归者的事实保密。”女孩感到困惑，她不解地问：“为什么？”黑发男人开始解释：“回归者从异世界归来时，往往带着很多问题。”他看着远方的人群继续说：“就像你失去了12年的人生，许多人无法适应社会，甚至最终走上犯罪的道路。”他继续说：“而且能力封印装置对他们无效，他们的能力也常常能与 S 级强者匹敌，所以他们基本上是行走的自然灾害。这就是回归者名声不好的原因。如果身边的人发现你也是，他们可能会对你抱有偏见。”他在心中重复道。齐昭贤的眼前浮现出众人异样的目光，他低下头，显得有些犹豫。“事情是，我是说……”他冷汗直流。全佑镇突然凑近，他兴致勃勃地催促道：“快点，告诉我们你的故事。”齐昭贤被他突然的举动吓了一跳，他发出一声轻微的惊疑。全佑镇眼中闪着兴奋的光芒，他凑近女孩：“你去了异世界对吧？我想听听那里发生了什么。”其他人也纷纷附和：“是啊，我也想听。”莫丹惊叹道：“我从没见过隐藏角色。”一个蓝色的界面在他们面前展开，隐藏职业，角色屠龙者已创建。女孩有些不安地看着身旁的同伴，她手中捧着一个散发着蓝色光芒的小人。你们还好吗？你们不会觉得我是回归者很奇怪吗？莫丹边吃着零食，一边满不在乎地回答：“不会啊，我不在意那种事。”齐昭贤闻言，脸上露出一丝惊喜的微笑：“所以你们不介意？那太好了。”他低着头，腼腆地说：“我也很好奇。”一个声音传来，申美珠微笑着说：“回归者都是从异世界和魔王之类的战斗后回来的吧？”接着，他的问题打破了轻松的氛围：“你杀过人吗？”齐昭贤眼前闪过一片血色，他回想起一个场景，猩红的液体四溅，他瞳孔骤缩，整个人都僵住了。雨夜的篮球场，雨滴滴落，秀彬静静地站着，雨水顺着他的手滑落，他周围环绕着蓝色的光符。他开口，语气中带着一丝惋惜：“太可惜了，无论是在技巧还是策略上，你都更胜一筹，但倒下的依然是你。”他俯视着程炫无力地躺在积水中，程炫艰难地抬起头，眼神却依旧坚韧，没必要为此感到难过。他说：“秀彬黑着脸，蓦然开口，轻易得来的力量，往往比你努力获得的力量更加强大。有些人因为等级太低，
就放弃了梦想，而有些人却突然获得了能力，仿佛理所当然的得到了别人梦寐以求的机会。不仅仅是能力，权力、家世、人脉、工作、金钱，一切都是如此。仅凭意志力能得到的东西是有限的。在学校，你会遇到比我更强、更残忍的人。秀彬的声音在雨中响起，去那里只会给你带来痛苦。程炫跪在冰冷的积水中，雨水打湿了他的头发。他想起了自己的父亲，他说：“我爸。”秀彬脸上闪过一抹震惊，他不是 S 级，甚至连 A 级都不是。程炫缓缓爬起来，但他取得的成就却超过了大多数 A 级猎人。他通关了无数 A 级和 S 级地下城，他拯救了无数的人。程炫的眼中燃起火焰，他用尽全力嘶吼着，他完成那一切全都是靠纯粹的努力。我或许只是个 F 级，但这够不够让我出局，还轮不到你来决定。秀彬静静地听着，他平静地回应：好吧，既然你对你父亲的功绩如此了解，那你一定也记得7年前在马普出现的那个 S 级传送门吧？程炫的身体僵住了，他低声问道：为什么？你为什么要突然提起那件事？他大吼。秀彬的声音冰冷，那次地下城崩坏造成了大量伤亡，除了被怪物杀死的人，有些人甚至不幸被一名猎人杀害。秀彬冷冷地说。程炫的情绪失控了，他大喊：为什么现在要提这个？过去的事已经没人再指责了。模糊的记忆闪过他的脑海，他咬紧牙关辩解道：他是有理由的。脑中闪过齐信白的脸，他咆哮着：我的姐姐就死在那里，是你的父亲杀了她。这番话如晴天霹雳。程炫的表情凝固了，他完全无法理解。他失神地吐出2个字：什么？秀彬指着程炫，他怒不可遏地质问：他有理由？你是说为了救其他人，他别无选择吗？秀彬发出一阵狂笑：为了多数人牺牲少数人，这就是猎人们的信条吗？猎人不就应该保护所有人吗？程炫无言以对，雨水从他的脸颊滑落。秀彬的声音恢复了些许平静，他看着程炫：让我问你一件事，程炫，你想做什么？你为什么要这么做？你想成为什么样的猎人？程炫依旧沉默不语，只是低着头。两人在空旷的场地中对峙，雨依然下着，一道模糊的人影在远处的栅栏外出现，雨声中一切都显得格外安静。申美珠跪坐在地，她脸上挂着一丝难以捉摸的微笑，她抬眼望向齐昭贤：你杀过人吗？宣普岭惊得冒出冷汗，齐昭贤的瞳孔骤然收缩，他张大了嘴，像是要说些什么，却又卡在喉咙。他突然尖叫着站起来：我要去厕所。众人坐在地上，目瞪口呆地看着他。齐昭贤双颊泛红，他紧紧抓着自己的睡衣领口，他转身，一阵风似的冲了出去。宣普岭一脸错愕：哈哈，那是什么反应？申美珠用手掩着嘴轻笑：他真有意思。宣普岭转向申美珠，神情有些不解：喂，申美珠，你为什么突然提那个？申美珠露出歉意的表情：抱歉，是有点吓人对吧？他是魔法工程系的吗？宣普岭连忙否认：不是，他是猎人系的。申美珠眼神轻蔑：那他撑不了多久了。他转身对众人说道：猎人系不只是狩猎，有时候必须杀人，换句话说，必要时就得夺走他人性。我们来到这里，对此都心知肚明。旁边的学生们沉默不语，神情复杂。申美珠继续说：抱着那种心态，我怀疑他在这里活不下去。齐昭贤逃到楼梯间，他靠着墙大口喘息，冷汗沿着脸颊滑落。我为什么要逃走？我明明只需要说我从没杀过人，这又不是谎话。可是直到现在，每当回想起那个瞬间，那个血腥的画面就会在脑海中重现。我的心跳得厉害，总感觉我不该在这里。鲜血与尸体的画面在脑海中闪现。诗音，他轻声呼唤道：我能交到新朋友吗？齐昭贤正要转身离开，一个脚步声在他不远处停下。他惊讶地抬头，一个穿着蓝色卫衣的女孩站在他面前。齐昭贤认出了她，是刚才那个人。女孩友好地挥了挥手：你好，我还没告诉你我的名字吧？我叫莫丹。昭贤有些局促地回应：我叫昭贤。莫丹关切地问：你还好吗？还能继续参加游戏吗？齐昭贤剧烈摇头。莫丹的眼中闪烁着兴奋的光芒：这是我第一次遇到隐藏职业，我真的很想亲眼看看。齐昭贤低下了头：抱歉，恐怕不行。他紧紧抓着睡衣的衣角：我本以为自己能做好，但现在我不确定了。只要一想到那个瞬间，我就感到害怕。莫丹的神情变得严肃：我也差点杀了人。他开口说道。齐昭贤愣住了。莫丹继续说道：我的能力觉醒得很晚，还是在高中的时候，那是在课堂上突然发生的。我失控了，我的朋友们因此受了重伤。他的话语中充满了愧疚。齐昭贤不知该说什么，莫丹的眼神却很坚定。但即便如此，我还是相信自己。他双臂交叉在胸前，毕竟光是害怕也改变不了什么。我会努力确保不再发生同样的事。齐昭贤闻言微微一怔，记忆的碎片在脑海中闪过。在那个被冰晶覆盖的世界里，他轻声呼唤：喂，诗音。诗音的身影浮现，年幼的昭贤好奇地问：之前这里不是有块会哭的石头吗？你是怎么把它移开的？我没有移开它，我只是跟他说了说话。昭贤显得有些困惑：跟他说话？巨大的岩石曾在这里哭泣，瀑布般的水流从他身上倾泻而下。当那块石头痛苦哭泣的时候，诗音解释道：我也向他倾诉了我的痛苦。就这样，他最终振作起来离开了。巨大的岩石滚动着远去，消失在漫天星辰之下。岩石、云朵，甚至人类都会流下同样的眼泪，所以都能成为朋友。齐昭贤点了点头：没错，
他的脸上露出了释然的微笑。你说的对，莫丹灿烂的笑着，我们只需要努力就行了，对吧？好啦，我会把一切都解释清楚的，我们现在就回去吧。莫丹拉起齐昭贤的手，两人快步向回走去。一股蓝色的水流突然凭空出现，环绕在两人周围，两人都惊讶地停下脚步。这是篮球场内，你还记得吗？7年前出现在马普的 S 级传送门。一个声音说。齐昭贤和莫丹正看着他，疑惑道：发生什么事了？那是程炫吗？没有人会再为了当时的事怪他了，他有他的苦衷。男生大喊道。秀彬咬紧牙关，汗水从他额角滑落，他冲着程炫怒吼：我的姐姐死在了那里，是你的父亲杀了她。齐昭贤的瞳孔因震惊而放大，他的大脑一片空白。莫丹问道：他们到底在说什么？我听不清。我们的爸爸7年前杀死了秀彬的姐姐吗？秀彬的声音继续响起。做到这种地步，你想成为什么样的猎人？你不是说想成为拯救所有人的猎人吗？程炫垂着头，我从来没想过自己想成为什么样的猎人。秀彬直视着他。程炫继续说，我来这里纯粹是出于个人的敬佩，不只是我相信船上的很多人都有同样的原因。出来找人的宣普里也听到了他们的对话，毕竟这所学校有些人只是想交些朋友。程炫继续说着，但无论目标多么卑微，即便被人嘲笑，滚回你的地狱去，你成不了猎人。即便曾立下不屈的誓言，我要成为猎人，只要那个人是认真的，那才是最重要的。秀彬被他说得发愣。程炫看着秀彬，我也是，我和你一样。秀彬勃然大怒，你蓝色的晶体在他手中聚集，你凭什么说你和我一样？秀彬歇斯底里道。齐昭贤和莫丹惊呆了。话音未落，一个散发着幽蓝光芒的星形晶体凭空出现。程炫一惊，无数的星形晶体呼啸而至，将那人彻底淹没，冲击声不绝于耳。秀彬咬紧牙关，程炫也不甘示弱，他将失控的秀彬压倒在地。秀彬情绪失控，歇斯底里的尖叫着。就在此时，又一个光芒四射的星形晶体从程炫背后袭来，他眼中也闪过一丝惊讶。晶体化作一道流光爆射而出，能量瞬间爆发。秀彬的表情变得狰狞，一道耀眼的蓝色光柱从天而降，精准地击中了程炫。远处，齐昭贤和莫丹也受到了冲击。游轮上空乌云密布，光柱穿过云层，射向天界。程炫抬头看向天空，眼中充满了震惊和不解。一道光芒闪过，他猛地转过头，来不及闪躲，被一块晶体击倒在地。秀彬恢复了理智，他摇摇晃晃地站起身，他扶着额头，感到一阵头痛。身旁一块发光的蓝色晶体碎片正在消散，他发出了困惑的声音。更多漂浮的晶体正在消散。秀彬正思索之际，程炫阴沉着脸，猛地冲上去，将秀彬一拳击倒，彬人重重摔在地上。他看向自己的手腕，这是一个金属圆环，紧紧扣着，是封印能力的道具。难道是那个瞬间？他回想起刚才的交手，为什么一个学生会有这种东西？秀彬震惊。之前，程炫坐在钢琴前，对齐昭贤说道：我从爸爸的抽屉里拿了些好东西，封印道具是这么来的。秀彬人失去了意识，倒在冰冷的地面上。程炫挣扎着从地上站起，他大口喘着气。可恶！他擦去嘴角的血迹，脸上露出一丝疲惫的笑容。即便如此，总算是给了你一击，你这个混蛋！秀彬人倒在地上，露出不甘的表情。他摇晃着站起，再次面对程炫，企图出拳。远处的栅栏后，齐昭贤和莫丹目睹了这一切。齐昭贤焦急万分，不知如何是好。莫丹则感到一阵战栗，这场面太过残酷。此时，一个身影走来，问道：究竟发生了什么？程炫的信念从未动摇，无论多么微不足道的目标，他都会全力以赴，这其中并无高下之分。他的拳头重重挥出，狠狠击中秀彬的脸颊，血液飞溅。我和你是一样的。那句话在秀彬脑中回响。一样，他想着，和我一样吗？他口吐鲜血，记忆的碎片浮现。年幼的秀彬躺在废墟之中，周围环绕着幽光和缥缈的幻影。他独自一人坐在无边无际的瓦砾之上，远方是城市的剪影，一片死寂。断壁残垣之间是数不清的冰冷身体。他的目光空洞，凝视着眼前的惨状。就是那一天，他在废墟上不停地奔跑，脚下是无尽的残骸，身后是毁灭的城市。奔跑中，他不断地思考：为什么是我？为什么这一切会发生在我身上？是怎样的因果将我推入这片地狱？大地不断吸吮着鲜血，天空的繁星却无动于衷。他趴在冰冷的瓦砾上，泪水从眼角滑落。为什么没有人？他抬起头，泪眼婆娑。为什么没有人将我从这场悲剧中拉出来？为什么？一群全副武装的身影出现了，他们是猎人，却只是冷漠地从他身边走过。他伸出手，看着他们远去的背影。你们是猎人，猎人至少应该拯救我们才对。记忆的画面渐渐消散，他冰冷的声音响起：那我就来代劳吧。为了像你们这样的人，他对着年幼的自己立下誓言：我会成为拯救所有人的猎人，我不会留下任何人，独自一人。程炫的声音在秀彬脑海中回响：我和你是一样的。不，我和你不一样。为什么拥有如此不公的力量，你们却只为了自己的私利而使用？你们明明做得到。程炫的声音在质问：难道就不能再认真一点吗？他大口喘着粗气，雨水从脸颊滑落。他伸出手，眼神坚定：我不知道猎人的责任是什么，也不知道需要什么资格，更不了解你这个人。但是秀彬人的眼神变了，
他似乎明白了什么。程炫的声音响起：“这些事情不正是我们从现在开始可以学习的吗？所以我才会来学校。”秀彬人牵着年幼的自己，与程炫遥遥相对，一声巨响打断了氛围。程炫和秀彬都愣住了，一只手举起了枪，枪口冒着青烟。一个神秘的身影出现在他们面前。程炫的脸上写满了震惊和不解，他开口问道：“你是谁？”一个陌生的轮廓在阴影中若隐若现。时间倒回片刻之前，秀彬带着怒意冲了过来，他猛地扑向程炫，程炫则冷静地摆出防御姿态。远处栅栏的后面，齐昭贤和莫丹惊恐地注视着这一切，撞击声与扭打声接连不断。齐昭贤身体发抖，莫丹喃喃自语，场面太激烈了。一个戴眼镜的男孩匆匆赶到，他急切地询问发生什么事了。女孩们看到他，立刻惊慌地大喊：“宣普岭！”宣普岭的视线投向场中，瞬间被眼前的景象惊得呆住了。他们怎么了？是在打架吗？刚才那声水声又是怎么回事？齐昭贤摇着头，我也不知道，我们一出来他们就开始打了。宣普岭对着远处大喊：“喂，你们两个快住手！你们在船上干什么呢？”齐昭贤催促着莫丹：“快去找个大人来！”莫丹马上反应过来，他立刻答应着跑开了。宣普岭的声音被风吹散，他焦急地自语：“他们好像听不见，再这样下去会有人受伤的。”看着这混乱的场面，齐昭贤大喊道：“这样下去不行，我们必须阻止他们！”他说着就要冲出去，宣普岭一把拉住了他：“不行！”他反问：“你要怎么阻止他们？”齐昭贤毫不犹豫地回答：“我们得把他们分开。”宣普岭神情严肃地警告他，绝对不能介入异能者之间的战斗，那和跳进一场枪战没什么两样。齐昭贤的脑海中浮现出一个画面，他自己正站在两个持枪对峙的人中间，脸上写满了困惑。他似乎想通了什么，天真的提议：“那就把他们的枪拿走不就行了？”宣普岭听后惊恐地连连摆手：“不行不行，绝对不行！”他虽然阻止了女孩，内心却无比挣扎。可是再这样放任下去，要是刚才的水柱把甲板打穿了，那可就真的完蛋了。忽然他想到了什么，他的眼神变得坚定，手伸向了自己随身携带的包。宣普岭对身后的女孩说：“好了，你待在这里。”齐昭贤满脸忧虑，他急切地问：“你要做什么？”宣普岭不再犹豫，他从单肩包里取出一件东西，那是一把泛着幽蓝光芒的手枪。他神色凝重，只能使用这个魔法道具了。甲板之上，程炫与秀彬正激烈地喘息着，汗水浸湿了他们的衣衫，两人都已精疲力竭。突然，一声清脆的枪响划破空气，打断了他们的对峙。两人同时望去，只见宣普岭站在不远处，他高举着那把还在冒烟的枪，缓缓呼出一口气。他终于开口：“你们总算看我这边了。”秀彬的脸上写满了困惑。宣普岭怒不可遏地朝着他们大喊：“你们到底在干什么？我给你们打电话也不接，现在居然还用异能打起来了！”程炫的瞳孔一缩，他盯着那把枪，低声咒骂道：“该死，那是一把枪！”秀彬也认清了那件物品，那不是铃铛吧？宣普岭的声音因愤怒而颤抖，他继续质问：“万一传出了什么问题怎么办？万一有别的孩子被卷进来受伤了怎么办？”他的话语像重锤一样敲在程炫和秀彬的心上，两人都低下头，脸上露出了愧疚的表情。宣普岭精疲力尽地叹了口气，他低头看着手中的枪，自言自语道：“为什么我身边总有这么多麻烦的家伙？”一个严厉的声音在他身后响起：“你可真行啊，宣普岭！”男人出现在他身后，表情阴沉，他继续说道：“上学期为了研究，暂且不论，我应该明确说过，校园里禁止使用魔法道具。”男人的脸上浮现幸灾乐祸，他宣布道：“你们三个都等着受处分吧。”程炫闻言，心中一片冰凉，完了，我们完蛋了。巨大的游轮静静停靠在港口，阳光普照。全佑正面无表情的自语：“我输了，强如我也从未在开学前就受到处分，想到自己居然因为这种事输给了你。”宣普岭回应道：“我真是荣幸之至，荣幸到想立刻退学。”秀彬走过来，他满怀歉意地说：“对不起，因为我们的事，害得你也变成这样了。”宣普岭摇了摇头：“不，这没事，我也用了魔法道具，这是我自己的问题。”宣普岭继续解释道：“而且那件东西是教授让我带来的，所以他们说会酌情处理。”程炫听到这话，不禁在心里想：这里的教授脑子也有问题吗？宣普岭看着他们，严肃地说道：“真正的问题是你们，无论学校做出什么决定，都会很麻烦。”宣普岭叹了口气，他有些无奈地说道：“总之，先去你们分配的宿舍吧。”齐昭贤惊讶地看着他：“你不去宿舍吗？”宣普岭开口：“我们的宿舍可能和你们不一样。”齐昭贤感到困惑。程炫向他解释，程涵的宿舍不止一栋，大大小小的宿舍遍布整座岛屿，一张岛屿的地图在脑海中展开，上面标注着星星点点的宿舍位置。齐昭贤恍然大悟，他随即闪过一个念头，希望不要和那个人分到同一个宿舍。齐昭贤和程炫一起看着屏幕，程炫轻声念道：“我们去的地方是罂粟馆啊！”一声轻响，一个蓝色的行李箱倒在了地上。齐昭贤和程炫同时抬头看向声音的来源，秀彬急忙追着自己的箱子，他和齐昭贤和程炫对视一眼，脸上的表情瞬间凝固。他抬起头，难以置信地看着程炫，程炫也注意到了他，他试探性地开口：“喂，你们在开玩笑吗？所以说你们就是被分配到我们宿舍的人吗？”他问道。一个穿着运动服的女人靠在一辆红色跑车旁，她微笑着向众人打招呼：“很高兴见到你们，我是宿舍管理员安度妍。”
一个留着蘑菇头的女孩活泼的回应：“啊，你好，我是莫丹。”安度妍打量着眼前的几个学生，愉快地说道：“来了一些可爱的孩子呢。”莫丹立刻夸了回去：“老师你也很漂亮。”安度妍听后笑得更开心了：“是吗？你真有眼光。”齐昭贤松了口气，他暗自庆幸，幸好没有和那个人在一个宿舍。莫丹热情地说：“我们在一个宿舍呢，以后好好相处吧。”蓝发女孩有些受宠若惊，她点了点头：“好。”安度妍拍了拍手：“好了，各位，把行李放到后备箱里，我开车送你们去宿舍。”大家齐声欢呼：“好的！”齐昭贤的内心充满了喜悦，他已经交到了新朋友，这学期有个不错的开始。他握紧双拳，脸上洋溢着幸福的笑容。时间追溯到大约100年前，那是一个混乱的时代，怪物吞噬人类，邪恶的异能者在世界各地横行。一个男人产生了某个念头，他头戴斗笠，走在古老的村落里，他下定决心，必须为异能者们建立一个教育机构。几年后，为了躲避日本的占领，他在一座小岛上秘密建立了一所学校，那所学校后来被称为成寒异能学校，也就是猎人学校。国籍、年龄、学历、资格，这些都不重要，只要拥有异能，任何人都能进入这所韩国唯一的异能者学校。单看它位于一座偏远的南方岛屿，可能会让人觉得它只是一所偏僻的乡下学校，但它的特别之处在于，整座岛屿其面积堪比江华岛，本身就是它的校园。这里有高品质的训练工具和多样化的训练场地，有庞大而丰富的情报网络，还有媲美大都市的基础设施。如此庞大的规模使一切成为可能，因此每一位有志成为猎人的人都梦想着进入这座教育的圣殿。然而精致的建筑内有一个女孩对这一切一无所知，她对学校的赫赫声名毫不知情。她刚刚抵达这里，自己动手将长发扎起，她满意的自语：“我现在已经能自己扎好了。”一个声音突然喊道：“昭贤！”程炫站在门口，身后的莫丹探出头来，他催促着：“快点准备，入学典礼要迟到了。”第一学年，第一学期，齐昭贤坐在梳妆台前，他对着镜中的自己露出了满意的笑容，他高声回应门外的催促：“我马上就出来。”一切就此开始。今天是开学典礼的日子，宏伟的校舍矗立在蓝天之下。程炫身穿白色衬衫，肩上挎着背包，一手插在口袋里，另一手漫不经心地握着手机。“你终于来了。”他说。程炫看向面前的齐昭贤，他开口问道：“另一个人呢？”莫丹回答：“你说另一个人吗？”秀彬说他要去准备开学典礼。程炫似乎有些不解，他有什么好准备的？莫丹感到很意外，他解释道：“他当然有事要做。秀彬是今年的新生代表。”此刻在开学典礼的讲台上，秀彬正对着麦克风，他高举一只手表露庄重的神情：“我宣誓，我秀彬代表2625名新生，将遵守学校的规章制度。”台下的程炫看着这一幕，遵守规定个屁！他面无表情地鼓着掌，一个在开学典礼前就受罚的家伙，口气倒是不小。程炫的眼神锐利而充满不屑，而他自己正是另一个受罚者。更重要的是，作为新生代表，意味着那家伙是入学状元。程炫回想起船上的那一幕，他看到的水炮威力几乎堪比 A 级强者，他不禁感到一丝后怕。要是那家伙在船上没有手下留情，要是我没有提前准备封印球，要是他稍微再理智一些，最后倒下的就会是我了。3月3日，新生代表薛秀彬。秀彬的声音传来。程炫站在人群中举起手，他目光坚定，正如父亲所说，为了进入学生会，我必须在这些人中存活下来。现在还不是为入学而沾沾自喜的时候。旁边的齐昭贤双眼放光，显得十分兴奋，他期待地说：“听说开学典礼一结束就要上课了，既然叫猎人学校，应该会学到很有趣的东西吧？”一个声音突然响起：“昭贤，你需要回宿舍去。”昭贤闻声一愣，站在原地有些不知所措。安度妍反问他：“你没看到课表吗？”程炫看着自己的姐姐昭贤，他淡淡的开口：“姐，你连小学都没毕业就来这学校了，所以你的课表和我们的有点不一样。”安度妍双手合十，显得很兴奋。所以暂时在别人上午课的时候，昭贤要和我一起准备检定考试。昭贤的表情瞬间凝固了，他结结巴巴地问：“检定考试是什么？”安度妍歪着头思考着，该怎么说呢？就是国语、数学、英语、社会科学、韩国史之类的。昭贤闻言彻底崩溃了，他发出一声绝望的尖叫：“我讨厌！”一辆红色轿车旁，程炫对着驾驶座上的安度妍说：“我姐姐就拜托你了。”女人笑着回应：“放心吧。”车里的昭贤正撕心裂肺地哭喊着：“我讨厌你！”程炫挥着手目送轿车远去，他的脸上带着一丝无奈：“我也开始讨厌我姐姐了。”这里是银杏馆，教室内已经坐满了学生。程炫看着手中的课程表，科目是猎人伦理学，他有些好奇，如果是伦理学，究竟会学些什么？邻座的秀彬向旁边的同学问道：“还有1分钟就上课了，教授怎么还没来？”他身旁的同学显得很平静，他回答说：“再等等吧，他们会准时出现的。”墙上的时钟滴答作响，秒针一下一下地走着。当他最终指向12点时，一声巨响，教室的门被猛地撞开，所有人都惊讶地回头看去，一个身影乘着滑轮载具滑了进来，轮子在地面上发出平稳的滚动声。一个身穿黑色风衣的男人出现了，他姿态从容地滑进教室，他俯视着前方的学生，眼神冷漠而锐利，载具在讲台前戛然而止，
发出一声轻微的制动声。男人面对着全班学生，他缓缓开口，声音带着一丝异国口音：“很高兴见到各位，我你们的教授，欢迎来到我的课堂。”他停顿了一下，继续说道：“首先，我要声明一点，我讨厌这所学校。”他的语气中充满了毫不掩饰的厌恶。不只是这所学校，而是大多数的教育机构，把40个人像这样关在一个教室里，进行千篇一律的标准化教育，是极其低效的行为。尤其当学生是能力者的时候，全佑镇已经趴在桌上睡着了。教授对此视若无睹。能力者往往有着像我这样独特的个性，或者有着自己固执的原则。秀彬听到这里，若有所思，眉头微蹙。教授在载具上滑行着，他继续说道：“以我为例，我最看重的是高效的业务处理。”他停下载具。没错，既然谈到效率，我来提个问题：大多数魔物用现代军事力量都能轻松对付，但为什么只有猎人被派去地下城抓捕魔物？他的眼神锐利地扫过全班，他抛出了这个问题：为什么？教室内一片寂静，学生们面面相觑。教授没有等待回答，他直接公布了答案：因为这样更经济。枪支和坦克都是有成本的，如果动用军事力量，其花费将远远超过从地下城获得的魔石收益。相比之下，就算他们只会吃饭睡觉和排泄，能够发挥巨大力量的能力者就显得极为经济。这就是猎人这个职业诞生的原因。他用手指比出一个圆圈，归根结底都是为了钱。我们之所以被称为猎人，而不是超级英雄或英雄，原因就在于此。秀彬若有所思地听着，而且对猎人来说，金钱不是唯一的成本，战斗中消耗的体力和精神力也是一种成本。在战斗中，你必须使用最少的能力，采取最优的行动，并选择最佳的策略去战斗。程炫的额头渗出一滴冷汗，他回想起自己过去的战斗，老师的话语仿佛直指他的内心。你的一举一动都注入了太多的精力。教授继续说，没有比在战斗中力竭而死更愚蠢的死法了。换句话说，就是判断力，这是猎人必须具备的第一素质。脚手的目光转向另一名学生，他指着前排的一个人说：“喂你，坐在前面的那个学生。”那名学生被吓了一跳，他猛地站起来：“是的。”教授问道：“告诉我你的能力类别是什么？”学生有些紧张地回答：“我是一个建筑系法师。”程炫心想：建筑系法师吗？教授继续发问：“那你清楚自己能力的范围吗？”学生回答：“是的，最大范围大概是100米。”教授又问：“如果是物理建构，你能分解化合物吗？”学生愣住了，他结结巴巴地说：“那个，我还没试过，所以……”教授的语气变得咄咄逼人：“你能操纵多少公斤的物体？能以什么速度操纵它们？你能操纵的材料有什么共同点？”学生被一连串的问题问得哑口无言，他支支吾吾地发不出声音。教授俯视着那名学生，他的眼神冰冷而严厉，这意味着失败。他的声音在教室内回响：“知己知彼，百战不殆。一个连自己能力都不了解的人，又如何评估他人的能力并制定策略？”程炫的后背渗出了冷汗，这番话让他无法平静。教授的目光突然转向了他，他的手指指程炫：“好了，那边的卷发小子。”程炫被这突如其来的点名叫到，他指了指自己：“我吗？”教授确认道：“是的，说说你的类别。”程炫沉默了，教授显得有些不耐烦：“怎么不说话？”程炫的额头冒着汗，他犹豫着开口：“他低下头，声音细若蚊蝇：“我不知道那种东西。”教授的手指微微抽动，他的脸上浮现出“你在开玩笑吧”的表情。秀彬在一旁也露出了震惊的表情。下课铃声响起，学生们纷纷离开教室，一个声音在身后叫住了他：“喂，齐程炫。”程炫闻声转过头去，是秀彬。他正怒气冲冲地瞪着自己。秀彬大步走到他面前，他质问道：“你疯了吗？”程炫一脸困惑：“什么？”秀彬的声音因愤怒而拔高：“什么叫不知道你的类别？你为什么第一天就惹是生非？”程炫坦率地解释道：“我的意思是，像类别和建筑系法师这样的词，我都是第一次听说，我不知道，所以就说不知道。”秀彬被这番话惊得说不出话，他的表情从愤怒转为错愕。“什么？”他难以置信地看着程炫：“你该不会，你什么都不知道吗？”程炫的沉默证实了秀彬的猜测。秀彬烦躁地咂了下嘴：“算了。”他转身大步离开：“你自己想办法吧。”程炫独自站在原地，他有些困惑地摸了摸肩膀，周围是来来往往的学生，他们注视着他。有什么事？在那一刻，我还没有意识到我的行为会带来什么样的后果。在另一个房间里，招贤正坐在书桌前学习，安度言微笑着夸奖他：“看来你很擅长加减法吗？”招贤显得兴致勃勃：“我们今天就到这里吧。”安度言说：“那我们接下来学乘法吧。”教授从电脑屏幕前抬起头，他开口叫住了来人：“程炫同学，有什么事吗？”“我现在正忙。”程炫显得有些局促，他犹豫着开口：“教授，是关于那个。”教授打断了他：“你已经跟不上了吗？”程炫低下了头：“是的，但是其他学生好像都懂，就好像他们都提前预习过一样。我也查阅了很多网络资料和书籍，但是……”教授的表情变得古怪起来。“网络和书籍。”他身体前倾，凑近了程炫：“我姑且问你一件事，你至少有能力者执照吧？”程炫一脸茫然：“那个东西。”他移开视线：“还没有。”教授猛地抓住了程炫的衣领，他的表情瞬间变得狰狞：“为什么还没有拿到？”他怒吼着：“就算不是猎人，作为能力者，这也是必须的。”程炫惊恐地大喊：“我拿不到啊！”程炫大吼：“未成年人没有父母同意，根本拿不到！”教授被这个事实震惊了：“什么？
教授的脑海中浮现出一个男人的侧脸，那个人为了阻止自己的孩子成为猎人，竟然连执照都阻止他们获取。他稍稍平复了情绪，但你的姐姐是回归者，她总该有执照吧？说着，他拿起手机联系安杜妍。妹妹天真抬起头，执照？那是什么？安杜妍转述着，教授是这么说的。教授猛地关上手机，气氛瞬间凝固，他再次大喊，不管怎样，等你成年了，还是可以拿到的。不，那太晚了，我保证你完蛋了。程炫不解地问，为什么？教授质问着他，你一开始什么都不知道，到底是怎么训练的？程炫的眼前闪过朱勇哥严肃训练的背影，他老实回答，我平时只和朱勇哥进行体能训练，他说这个能力很难教，所以没有告诉我。教授的怒火再次被点燃，他大吼道，那不是因为他不想告诉你，是因为他不能告诉你。程炫的瞳孔猛然收缩，他不能告诉我。教授继续解释着，全世界的能力者在获得执照时会自动缔结一项契约，他盯着程炫，一字一句地说，一项阻止他们向无执照者透露能力信息的契约。这个事实如同一道惊雷，劈中了程炫。教授的声音在继续，这是由所有执照持有者的能量紧密相连的巨大锁链，根本无法打破。所以网络或媒体上流传的信息只是冰山一角，甚至是虚假情报。汗珠从程炫的额角滑落，他艰难地开口，为什么要管制得这么严格？教授的眼神变得锐利，因为这些能力本质上是危险的，即使是最微不足道的能力者，根据使用方式也能轻易杀死普通人。他补充道，而且能力不像枪支可以被夺走，普通人也看不见，所以情况更糟。如果任何人都能轻易学习和运用这种力量，公共安全将倒退回100年前。大变革的初期，程炫痛苦地抓着自己的头发，他发出一声哀嚎，所以他每天只让我进行体能训练。原来是这个原因，他大喊一声，这太疯狂了。教授陷入了沉思，太惊人了。我推荐这孩子入学，不仅是因为他罕见的能力，也因为他训练有素的直觉，在如此不利的条件下，竟然能走到这一步。教授得意地笑了，我果然没看错人。他身体前倾倚在书桌上，不过还是有好消息的，就算没有执照，在校生也拥有同等资格。教授伸出手，掌心躺着一个蓝色方块，拿着这个。程炫不解地问，这又是什么？教授解释道，这叫蓝色魔方，用它就能连接能力者专用的秘密网络，在那里能找到关于能力的最新情报。程炫拿起魔方细细端详，他若有所思。教授继续说道，稍后我会发信息给你，把我整理的网站都学习一遍。程炫松了口气，好的。教授突然叫住他，哦，还有。他的表情变得严肃起来，别让任何人知道你什么都不知道这件事。教授的话语在程炫耳边回响，这里是世界级的名门学校，对实力有着严重的精英主义，而学生会成员的位置想必是众人争抢的目标。程炫感到一阵压力，汗水从他脸颊滑落，他下定了决心，我会小心的。场景一转，阳光明媚的室内，齐昭贤正好奇的打量着手中的粉色方块，他歪了歪头，开口问道，这个也能玩游戏吗？安杜妍笑着回答，哈哈哈，可以是可以，但它不是用来做那个的，你试着随便按一下看看，像这样吗？齐素贤伸出手指，轻轻地触碰了方块，方块瞬间爆发出耀眼的光芒，一个全息界面在空中展开，确认学生齐昭贤，系统开始载入。齐昭贤的脸上写满了惊喜，哇！他发出一声惊叹。安杜妍解释道，现在你可以问他任何你好奇的事情了。齐昭贤半信半疑地看着眼前的光幕，只要问了就会告诉我吗？一个冰冷的电子音从光幕中传出，没错，请说吧。齐昭贤惊讶地叫出声，哇，你还会说话。他稳定了一下情绪，那么你一定也知道7年前在马普区开启的 S 级传送门吧？过去的记忆涌上心头，他和朋友正观战着秀彬和程炫的对话。齐昭贤对着光幕坚定发问，7年前在马普区到底发生了什么？安杜妍的脸色瞬间变得紧张，光幕再次亮起，你的关键词很模糊，你具体想找7年前马普区的什么事件？齐昭贤毫不犹豫地回答，一件和我父亲有关，并且有人死亡的事件。关键词我父亲。系统开始检索。安杜妍惊慌地挥手打断，不是那个。他连忙岔开话题，我们先看看学校的社区吧，看看你的朋友们平时都聊些什么。齐昭贤一脸不解，为什么？总之先看看吗？安杜妍强行转移了话题，光幕上的文字随之改变，正在前往学校自由留言板，无数帖子飞速划过屏幕。今天中午吃的炒茄子，有没有人今天一起吃午饭？云山楼那只到处闲逛的猫叫什么名字？齐昭贤盯着眼前的光幕，他感到一阵困惑。安杜妍在一旁解释，所有学生论坛都这样，不然你以为会是什么样？齐昭贤喃喃自语，这也太普通了。突然一个帖子吸引了他的注意，今天有人上猎人理论课吗？那个陈坡来的家伙好像什么都不知道，他叫什么名字？一条新的回复跳了出来，在走廊听说了，是齐承炫。齐昭贤愣住了，他连自己的类别都不知道，是怎么入学的？他瞪大了眼睛，瞳孔剧烈地颤动着，无数的议论涌入他的眼中。他是无证者吗？笔试怎么过的？星寒的水平正在下降，我们学校肯定有腐败。比起笔试，我更好奇实操考试。程炫走在绿树成荫的小径上，他总觉得这件事背后透着古怪。能力者分为5个基本类别，他决定要了解清楚，可该从何入手？他很快有了主意。一个热情的男生叫住了他，你好，
请问是猎人系的程炫学弟吗？程炫有些意外，啊，是我，太好了，就是他。艾米丽相机准备，名叫艾米丽的女孩举起相机，准备就绪。程炫一脸茫然，这是什么情况？男人举着一个录音设备，我们是星韩能力学校新闻社的，我们会以最快的速度报道各种趣闻，可以请你暂时戴上这个吗？他递过来一枚黑色的戒指，不由分说的套在了程炫的手指上，纯黑的戒指上缓缓浮现出了一条白色的线。男人发出一声惊叹，哦，只有一条线，这比我想的还要厉害。程炫看着对方，他开口问道，这是什么？男人大笑起来，就像传闻里说的一样，你真是什么都不知道。他举起手中的测定器，这是 A 级的测定装置，测定的结果让他震惊，你是 F 级。男人兴奋地挥舞着拳头，一个 F 级的学生竟然进了猎人系，要是把这个登在报纸上，我们的社团就有救了。没错，艾米丽接话道，什么报纸？程炫厉声质问，等等，谁允许你们？男人完全不理会他的抗议，他将录音设备凑得更近，那么我们开始采访吧。程炫的眉头紧锁，男人咄咄逼人地问道，你用了什么手段进来的？社区里有传言说你贿赂了学校，还有人说你是财阀的儿子，或是著名猎人的儿子，对于这些说法你怎么看？程炫的眼神变得冰冷，他已经受够了这些人，他冷冷地开口，在我好好说的时候把相机放下。艾米丽被他的气势吓到，她小声对男人说，贤秀，好可怕，我还是放下来吧。贤秀尖叫起来，不，你还算是个记者吗？程炫冷冷地开口，在你的新闻报道被物理管制之前，把那个戒指也交出来。贤秀狂笑起来，你想结束这次采访，就得先打倒我，这对于你这样的 F 级空降生根本是不可能的。他的笑声戛然而止，转为呆滞的表情。程炫将他压在身下，贤秀立刻求饶，不登了不登了，戒指也给你。艾米丽在一旁及时记录着。程炫叹了口气，他感到一阵疲惫，就担心会发生这种事，结果这些家伙就找上门了。贤秀大叫着，啊，真的好痛，这样一来我还能加入学生会吗？边上传来贤秀的惨叫，一个男人被压在冰冷的地砖上，发出沙哑而疯狂的笑声。他被程炫死死制服，身体徒劳地挣扎着。他崩溃地大喊，我投降，我投降，戒指也给你，求你饶了我。程炫看着脚下的人，眉宇间掠过一丝凝重，没想到连这种货色都出现了。这样我真的能进学生会吗？变化来得很快，训练馆内灯火通明，教练李周勇站在众人面前，他神情严肃地宣布，好了，这次的模拟怪物战将以3人以上的队伍进行。一个抱着记事板的卷发同学面露难色，他尴尬地解释道，不好意思，我们对人手有点。一个健硕的同学笑着挥手，他轻描淡写地拒绝了程炫，我们已经找到队友了。另一个女生冷冷地开口，我们只收 C 级以上的。他审视着程炫，你的等级该不会是……程炫沉默着，他最终只能走向教练，低声说道，教练，没有队伍愿意收我。李周勇面无表情地回应，是吗？他用不容置疑的语气宣布，那你只能一个人上了。程炫的瞳孔猛地一缩，他被传送到一个紫色的虚拟空间，巨大的阴影在他身后升起，低沉的咆哮声回荡，他独自一人面对着庞然大物，他难以置信地看着眼前的一切，这简直是……他的思绪猛地一转，他明白了，没错，程炫独自站在虚拟空间中，他早已料到会是这种待遇。一道冰冷的声音宣布了他的成绩，程炫同学总分0分。然而回忆并未就此结束，场景切换到一间明亮的教室，老师用教鞭指着黑板上复杂的符号，他突然点名，好了，那边的程炫同学，根据这里的提示，试着找出这个地下城的攻略方法。程炫茫然地望着黑板，他轻声回答，我不知道。老师并未放弃，他追问道，那这个问题呢？思考片刻后，程炫试探着说，是3号吗？老师立刻否定，错了。这个呢？他又尝试回答，在那种情况下，大概在雕像前待5分钟。老师再次打断，雕像会先出来，这件事本身就是错的。老师终于忍无可忍，他怒视着程炫，程炫，你到底是来这里干什么的？面对老师的怒火，程炫只能低下头，挤出一个难看的笑容道，对不起。回忆的画面消散，思绪回到了多托里厅学生食堂，程炫独自一人坐在餐桌前，默默地吃着饭。程炫坐在餐桌前，怒火在他心中燃烧，他紧紧攥着筷子，那个混蛋教授，我真受不了他，为什么偏偏只针对我？而且问题总是那么刁钻，我怎么可能知道在伊尔库茨克出现的怪物有什么弱点？这时一个熟悉的身影映入眼帘，是他的姐姐齐昭贤。他端着餐盘，看到程炫后，他惊喜地挥了挥手，程炫的动作一致，他有些不知所措。齐昭贤身边的朋友却拉住了他，催促着他快点离开。两人匆匆离去，留下程炫独自一人。程炫缓缓低下头，轻轻叹了口气，这样也好，只要姐姐离我远一点，就不会被我牵连。周围传来学生们的窃窃私语，程炫面无表情地继续吃饭，他已经习惯了这种对待。回想起来，中学的时候自己也总是孤身一人，什么都没有改变。程炫知道真正的问题是学生会，他一边吃饭一边思索着，在这种情况下，我不可能当选学生会干部，除非我展示出我强大的一面。这时一个身影出现在他面前，薛秀斌端着餐盘不开心地问道，又一个人吃饭啊？程炫皱起眉头，你突然来干嘛？薛秀斌轻笑一声，也对，毕竟你做了那种事，大家当然不会对你友好了。他拉开椅子，在程炫对面坐下，神情变得严肃，我有话要对你说，是关于你姐姐的事。程炫一惊，什么？我姐姐怎么了？薛秀斌缓缓开口，因为你姐姐的处境也不太好。程炫眼神急切而担忧，他焦急地说，详细说给我听。薛秀斌开始回忆，那是昨天的怪物
模拟战课上，在紫色的虚拟空间里，两个女孩正在与巨大的怪物搏斗。其中一个金发女孩回头对齐昭贤怒斥道：“说真的，你在干什么？”齐昭贤一脸茫然。金发女孩继续质问：“你从刚才开始就一次能力都没用，而且你也不擅长使用武器。”齐昭贤低下头，小声道歉：“对不起。”这时莫丹走上前来打圆场：“你干嘛这样？我做了双倍的工作，所以没关系了。”金发女孩有些无奈，话是这么说，但是她最终放弃了，叹了口气说道：“哎，算了。”然后转身走开。从紫色空间里出来后，齐昭贤面含歉意地对莫丹道：“对不起，莫丹。”莫丹对齐昭贤说：“没事没事。”虽然有莫丹在共同的课堂上照顾齐昭贤，看起来还好，但那也只是当时而已。画面切换到教室，齐昭贤独自一人，神情沮丧。他心想：果然，从那天起，我就无法使用魔法了。他们明明说过，即使我暴走，教授也会阻止我。然而，一个血腥的画面闪过他的脑海，让他痛苦不已。7年前到底发生了什么？关于7年前在马普区开启的 S 级传送门，他们甚至没有好好解释。蓝粉 X 是蓝色方块，宿舍管理员也总是避而不谈。我好累，他疲惫地趴在桌子上，心想：学校一直都这么累吗？周围传来嘈杂的议论声。齐昭贤在课桌上猛然惊醒，怎么回事？已经下课了吗？他懊恼地想：我真是个笨蛋，哪有学生上课睡觉的？什么笔记都没抄，我该找谁？他环顾四周，想找人借笔记，却看到薛秀彬正和其他同学有说有笑。看到这一幕，他不禁想起了那个发光的水晶。薛秀彬察觉到了他的视线，惊讶地看了过来。齐昭贤被吓了一跳，他慌忙转身跑开。薛秀彬一脸困惑地看着他离去的背影。姐姐独自一人站在楼梯口，懊恼地哭了起来。她自言自语道：我真是个笨蛋。说着，眼泪不自觉地流了下来。一个声音传来：你在哭吗？一个肌肉发达、留着脏辫的男生突然出现在他面前，把他吓了一跳。齐昭贤认出了他，惊讶地叫道：你是？脑海里闪过他大喊大叫的画面。高俊日问道：什么？就因为那种事吗？要我给你看我的笔记吗？齐昭贤又惊又喜道：真的吗？高俊日道：当然，跟我来。2号讲堂门口，高俊日大声喊道：洪文飞。洪文飞回应道：什么事？俊日。高俊日回答说：把你刚才上课的笔记给我看看。齐昭贤一脸震惊，他心想：他不是说要给我看他的笔记吗？洪文飞为难道：啊，俊日，你上次不是说那是最后一次了吗？高俊日理直气壮地说：一个新生怎么可能记笔记？我是替他问的，那顺便也给我看看就太好了。洪文飞为难地低下了头。高俊日理直气壮地说：怎么了？我不能再挂科了？难道你想看我挂科吗？齐昭贤开口打断道：啊，不好意思，如果你不想给我们看，你可以不这么做。高俊日不解地回头看了齐昭贤一眼。齐昭贤鼓起勇气开口道：强迫别人做他们不想做的事，那样做不对吧？高俊日道：你说什么？你说的好像我在做什么坏事，不是吗？我特地来帮你，你却这副态度。齐昭贤结巴地辩解，但是这可把高俊日惹恼了。他恼怒地说：这不就是一件坏事吗？高俊日的身后顿时传来一阵唏嘘声。齐昭贤看高俊日愣在原地，开口道：那我就先走了。他刚一转身，高俊日就猛地抓住了他的手。高俊日恶狠狠地说道：你以为这样就能走了吗？高俊日紧紧抓住齐昭贤的手腕，愤怒地说：你真有本事把人弄得很难看，你知道吗？齐昭贤害怕地开口道：我懂了，你先放开我们好好谈谈。高俊日咬牙切齿地说：你必须先澄清误会才能走。齐昭贤似乎已经到了爆发的边界，他用尽浑身力气狠狠地给了高俊日一拳。洪文飞捂住嘴，不可置信地看着眼前发生的这一幕。齐昭贤缓过了神，他才意识到自己刚才干了什么。高俊日看着自己流出的血，他身上的气压顿时低了下来。你怎么伤到我的身体的？那是异能吗？齐昭贤连忙否认。高俊日却已经听不进去任何话了。高俊日暴躁地喊：你说什么不是？我是体术大师，不应该被这种小事伤到，但是你伤到我了，因为你是回归者。周围顿时响起了窃窃私语。回归者，那个女生，又一个。如果一个体术大师受伤了，那事情就严重了。去年也是因为一个回归者，好可怕。高俊日乘胜追击道：你们这些回归者怎么都这样？对别人使用能力，对你们来说就无所谓吗？齐昭贤怕得捂住嘴：不是的，我真的。高俊日咬牙切齿地说：在船上的时候我就该知道了。在船上时，一个发着蓝光的立方体凭空出现，狠狠地砸向了高俊日。现在同样的，那个立方体又出现了。齐昭贤盯着那个立方体出神。薛秀彬缓步朝着这边走了过来，开口道：那样是不对的，作为目睹了不公之人说出的话是最好的答案。高俊日愤怒地问：你是谁？薛秀彬回答道：薛秀彬，我是1年级的新生，我看了一会儿，但那个姐姐什么时候用过她的能力了？高俊日怒吼道：你在说什么？她既然能伤到我，就说明她肯定用了能力。这么一说，你刚才也对我用能力了。薛秀彬冷静地回应：回归者拥有超强的身体能力是常识，学长，当然有些回归者的身体能力比体术大师还强。他环顾四周，问其他人：这里有人看到那个姐姐使用能力了吗？教室里一片寂静，而且薛秀彬直视着高俊日：使用能力又有什么错？你强行抓住别人的手臂，还在这种地方未经允许就泄露别人的秘密，就在刚才你还想扑向他们，对吧？和你的所作所为比起来，只是施展一些能力，已经算是很克制了。学长，高俊日怒吼着冲了过来：你这个瘦弱不堪的混蛋！突然，高俊日愣住了，面前薛秀彬的气场变了，他爆发出强者的气势，开口道：我从不拒绝切磋。周围顿时出现了几个迷妹，正给薛秀彬打 call。高俊日咬牙切齿，他恼火地说：你这个混蛋！薛秀彬只是不屑地瞥视他一眼。回到食堂，薛秀彬问程炫：懂了吗？我明白你为什么躲着你姐姐了，但至少也关心一下她吧。现在大家都知道
道，你也是回归者，你姐姐在学校的日子也不会好过。程炫懊恼道，那个混蛋只会让事情更糟糕。程炫看了一眼齐昭贤，就算你这么说，我自己现在的处境也并不轻松啊，我到底能做什么？全佑镇突然来到二人身边开口道，看起来似乎是有办法。说罢，全佑镇吸溜了一口面条。薛秀斌愣了一下，开口问道，你什么时候来的？全佑镇看着碗里的面条，开口道，这面条真好吃，去年面条更有嚼劲，也更好吃，汤头很浓，肉也很多，那时候的食堂大妈人真的很好，要是去年那件事没有发生就好了。薛秀斌有些无语的看了他一眼，全佑镇气愤的捶桌子道，要是去年食堂阿姨没换人的悲剧没有发生就好了。薛秀斌生气的吼道，不是，我是问你怎么来的，你刚才悄无声息的出现，对吧？那是什么？程炫着急的打断道，不，重点不是那个，你刚才说好像有办法，你说的是什么？全佑镇道，一个能改善你名声的方法，如果你的名声变好了，不就一切都解决了吗？程炫问，是什么那个方法？全佑镇吹了吹面条道，目标是2周后的家长观摩课。程炫问，家长观摩课就是家长会来旁听的那个课？全佑镇吃着面条，含糊不清的点头应道，是的。全佑镇咽下面条解释道，到时候你们这些91期新生和我这种97学生会有一场1对1的对练课。薛秀斌反驳道，不可能有那样的观摩课，没有资格的人甚至不准进入教学楼。全佑镇道，不是家长来观摩的课，在那里观摩的人是业界无数的职业猎人。这话无不让2个人为之震惊。全佑镇继续道，著名猎人工会的成员、猎人公司的管理人员以及许多其他猎人，那可以说是一个盛大的活动，那些人会来观看我们的对练。程炫了然，他暗暗的想，我明白了，如果我在这么大的活动中表现出色，就能彻底改变我的名声。薛秀斌问，但是如果算上我们和学长们，人数会很多，具体是怎么进行的？全佑镇道，去年他们是按学号分组的，如果这次没有特殊情况，应该也会用同样的方式进行，所以在他们当中找个D级左右的人要求对练，然后尽量展现你最好的一面。要我给你列几个比较弱的孩子的名字吗？程炫缓缓开口道，我不需要D级的。这话让正在吃面的全佑镇掀起了眼皮，他看着程炫，程炫似乎是下定了某种决心。达克纳姆馆、程汉图书馆，程炫在里面闲逛，希望能找到一些有用的帮助。就在这时，他发现了资料阅览室，推门走了进去。他站在管理员面前，开口道，是的，我想看一些学生资料的影像。管理员思考片刻，开口道，那里通常只有教授才能进去，不过应该没关系吧。说罢，他为程炫刷卡开了门。进入影像室后，屋内响起了一道电子声音，欢迎蔡志亨教授。程炫站在架子前，心想，去年的观摩课是按学号分组的，对吧？如果今年也照样进行的话，按学号来看，既然每组大约分配30人，他们中至少会有1个人和我分在同一组，那2个复读生离我最近，我要彻底掌握他们的所有战斗风格，然后在观摩课上向他们挑战，到时候在那个万众瞩目的地方用我的锁链，我要制服那个复读生。没错。另一边，高俊日愤怒地拍桌，气愤道，都是因为齐昭贤，我才这么丢脸。申美珠问道，那你打算怎么做？高俊日不服地叫嚷道，观摩课很快就要到了，我得让那小子知道谁才是老大。申美珠嗤笑地看了他一眼，讥讽道，就你在他把你打到流鼻血之后吗？申美珠缓慢地切割着蛋糕，承认道，不过我同意齐昭贤讨人厌。他插起一小块蛋糕，问道，要我帮你解决他吗？高俊日问，什么？你以为你能赢吗？申美珠自信地说，当然，但作为交换，你得帮我一个忙。高俊日不太相信他的话，提出自己的担忧，他是个复读生，即使是你也会很棘手。申美珠不慌不忙道，有办法的。实际上，正因为他是个复读生，抓到他反而更容易。2周后，程炫脚步坚定地走向大门，他目光坚定地拉开大门，宣示着自己的胸有成竹。一进门，众人的目光纷纷投向他。程炫心想，是时候证明自己了。老师开口道，好了，今天的课就到这里，下次我们来练习一次性切出曲线。齐昭贤想的却是，我什么都做不了。老师注意到了异样，开口道，昭贤，可以跟我来一趟吗？齐昭贤连忙应道，啊，好的。老师道，我带你去观摩课的地点。下课后，2个人一前一后的走着。齐昭贤犹豫着开口道，那个，这里有教室吗？老师道，是的，就在那边。2人面前的空地上，突兀地矗立着一扇电梯门。老师开口道，进去吧，这是通往地下13号大厅的众多通道之一。电梯急速下降，齐昭贤紧张地攥住了老师的袖子。老师回头问道，说起来，昭贤，你从来没去过地下，对吧？这所学校在过去曾是一个巨大的秘密，所以大部分建筑在地面上是看不见的，他们都藏在地下。齐昭贤疑惑道，地下？突然，2人身侧的色调变成了蓝色。齐昭贤转头，被眼前的景象震惊了，他惊呼着，啊！秘密基地，是秘密基地。老师不好意思道，差不多吧。齐昭贤兴奋地问，这里都放了些什么？老师耐心解释道，基本上都是些放在地上太危险的东西，有带着怎么说呢，拥有极其危险能力的神秘魔法道具，也有受地下城崩坏影响而变得奇特的地方，还有为了研究目的而捕获的可怕怪物。除此之外，还有些连我都不太了解的秘密空间。齐昭贤的注意力完全没放在老师讲了什么上，只是一昧的震惊着。老师道，总之，昭贤啊，最近在学校里怎么样啊？是有什么困难吗？齐昭贤道，我还是不太容易交到朋友，不过还是有莫丹在的，还有普岭和佑镇也对我很好，秀斌也算是对我还不错的，但其他的孩子们都躲着我，也难怪，我想是因为我惹了麻烦。老师抓住了重点，连忙追问道，什么麻烦？齐昭贤道，上次我伤了人，如果这次我又伤了人，或者上次的事情重演的话，老师
师摸着他的头安慰道：“别担心这些，如果我觉得危险，我这个教授一定会出手阻止的。你弟弟也在这里，知道吗？”齐昭贤被开解了，说道：“也对。”老师推开门道：“而且上次的事情绝对不会再发生了。”齐昭贤走了进去，他目不转睛地看着闪闪发光的舞台，接着他感到了一阵紧张，开口道：“这里好多人呀。”李周勇冷冷开口道：“你迟到了。”老师连忙道歉：“啊，抱歉抱歉。”李周勇道：“你整整迟到了3分42秒。”老师没有理会，而是举起话筒道：“我现在来解释一下这节课的内容。正如之前通知的，这节课是观摩课，前辈和后辈将组成双人队伍，每场进行10分钟的对练。和往常不同，这次之所以在地下进行，是因为这个特别的对练场。这个对练场是由羽魔都工业赞助的特殊场地。随着手里的遥控器被按下，场地围上了一片金色区域。对练开始后，通过我们分发的服装，你们的身体会和这里放置的雕像联动。如果在对练场内受到攻击，那所有的冲击力，一道攻击突然狠狠地砸向了李周勇。老师再次开口道：“都会像这样由雕像来承受。”突如其来的变故把齐昭贤吓了一跳，只见那道攻击实打实的打在了李周勇身上，对应的李周勇的雕像同款位置碎裂开来，但是李周勇本人却看起来像没受伤的样子。老师继续解释道：“换句话说，这节课和以往不同，你们可以不用担心受伤，尽情的战斗。”齐昭贤突然明白了那句话，心想：哈，所以才说这节课可以随便使用能力啊。老师继续道：“总之，这是一节学长学姐带学弟学妹的指导课，所以别太紧张。”薛秀斌心想：别太紧张，这怎么可能？薛秀斌注意到这个地方很多人都在虎视眈眈地看着程炫，程炫脸上冒出冷汗，心想：在这种情况下，怎么可能不紧张啊？场面搞得这么大，他们肯定也来了。大企业工会的猎人们，程炫的推测没错，神星、何宇被称为猎人界的2大巨头，两大企业的大人物们也都在场。神星工会猎人吴强浩，神星工会猎人马太奥，与工会猎人巨智焕，与工会猎人都振旭。马太奥开口问道：“强浩前辈，我们为什么要浪费时间来看这些小鬼上课？”吴强浩道：“啊，对了，你是第一次来观摩课吧？在你看来，这可能只是一场学长学姐和学弟学妹之间的友谊赛，对吧？但是有眼力见的学生应该已经察觉到了，是一个可以向众多猎人工会展示自己实力的机会之场。换句话说，我们来这里是为了进行某种形式的人才招募，所以一场一场比赛都给我看仔细了，别错过任何细节。如果你不想被雨家那帮家伙抢走好苗子的话。”另一边，全佑镇心想：我的对手选谁好呢？果然还是那边那个最可口。突然，他注意到了眼前的人，程炫开口喊道：“前辈，我们来对练吧。”这句话引得周围听见的人都惊掉了下巴。伊娜疑惑地看了程炫一眼，周围窃窃私语地嘲笑道：“他在想什么？难道他不知道他是谁吗？那家伙是那个有名的啊，他是狗吗？”伊娜没有理会，转身离开。程炫看着离开的伊娜，欲言又止，周围立刻爆发出议论：“你在想什么？你真的要跟回归者打吗？我不是会开玩笑的人。”这让薛秀斌说不出话。程炫坚定地想，不管回归者有多强都无所谓，只要有我的锁链，就像当初用封印道具时一样，我绝对能压制他们。全佑镇开口道：“虽然不知道是什么，但你好像有什么杀手锏啊？不过你选的挺好，因为他是回归生里最弱的。”程炫问：“为什么？”全佑镇道：“他不用回归者的能力。”程炫发出一声疑惑：“什么？”全佑镇道：“什么？你不知道吗？他只用魔法道具战斗，他在去年年底封印了自己的能力，所以你将要面对的是一个不使用回归者能力的回归者。”舞台上，上面的人正在激烈的交锋，在那片金色的领域里，剑锋碰撞，两个人都诚惶不让。全佑镇道：“那个人也用剑，剑名叫绯红之焰，外表看起来只是一把普通的混种剑，但他有个特殊能力，他能够释放出强大的剑气。没错，就是漫画里常有的那种感觉。特别之处在于，剑气并不会朝着挥剑的方向飞出，挥剑的瞬间可以向四面八方、前后左右上下任意方向发射剑气，所以那个人即使不使用能力也很强。”程炫也被震惊了：“我这还是第一次听说前辈不使用能力这件事。”全佑镇道：“你当然是第一次听说，因为前辈也是上学期末才开始不使用能力的，而且那把剑，我想学校是今年才开始赞助的，学校什么都没给我，去魔法道具仓库借点东西吧。”哈哈。全佑镇注意到齐昭贤站在了他的身后。“哦嘿，你也来旁听这节课吗？”齐昭贤打了声招呼道：“啊，你也在这？”佑镇。全佑镇问：“你决定好要跟谁对打了吗？”齐昭贤胸有成竹道：“啊，当然。”全佑镇问：“是谁？”齐昭贤答道：“美珠。”全佑镇想象着那个人，不确定的试探道：“是我认识的那个申美珠吗？”齐昭贤道：“是呀，早些时候他来找我说，在船上对你太严厉了，然后建议我们组队。”全佑镇惨白着脸说：“那绝对不是申美珠，你肯定是见鬼了。”齐昭贤疑惑道：“啊，不是吧？那是鬼吗？”全佑镇看向程炫道：“程炫，你姐快被申美珠忽悠走了，你快想想办法。”程炫完全没在听全佑镇说什么，只是一昧的崩溃道：“哈，我真的得去借个魔法道具吗？”全佑镇无语道：“对，你自己想办法吧。”老师在台上喊道：“现在开始第2场对练，莫丹同学和高俊日同学请上前。”对练的2个人把齐昭贤吓了一跳，莫丹倒是看起来很兴奋，他开心地说：“很好，到我了。”齐昭贤担忧道：“莫丹，你的对手是高俊日。”莫丹疑惑地问：“怎么了吗？”齐昭贤结巴道：“是啊，他有点。”莫丹打断道：“没关系，别担心。”他整个人转换成了另一种状态，带着强者气势开口道：“我是不会输给欺负弱小的人的。”高俊日狞笑着，他轻蔑地走上舞台，对眼前这个
小矮子不屑一顾，老实喊道：“现在你们俩都把要用的武器放上来，在这个竞技场要使用的武器必须先录入信息，系统才能正确保护你们的身体。”电子音通报道：“武器登录完成，对练将在1分钟后开始。”高俊日问道：“你是莫丹学姐吗？”莫丹一边热身一边应道：“是我，怎么了？”高俊日握住手里的剑，问道：“你知道这把剑是什么吗？”这件武器可是星星集团大力支持的武器，它就是被称为回音的武器。这话让台上的人一惊。马太奥问道：“前辈，我们这边提供了支持吗？”吴强浩道：“我从没听说有这事。”突然，吴强浩把视线移向下面坐着的申美珠，他了然，原来是这样。高俊日拿着那把剑大喊道：“这件武器是几周后将在拍卖会上出售的珍品。”齐昭贤和莫丹同步的想着，我不知道他为什么这么吹嘘这把剑，不过嘛，他用了剑，如果他是一个用剑的职业，那他肯定是肉搏战专家。时间回溯到之前，安度言道：“能力者根据气的类型分为5个职业种类，在自动觉醒中出现的6种职业就是根据这些职业种类来分配的。其中第一个就是肉搏战专家，他们就像游戏里的战士，如果有人用剑作为武器，那么他有很大概率是肉搏战专家。”时间线回到现在，电子音广播道：“对练将在3秒后开始。3、2。”莫丹的依旧环绕着当时安度言教的内容。肉搏战专家的特长是强化自身的身体能力，或是改变身体，所以在面对肉搏战专家时，莫丹紧握着自己的武器，向着高俊日发起了冲锋。突然，莫丹像是感应到了什么，高俊日的剑毫不收力地挥了过来。高俊日没想到莫丹那把他完全看不上的武器居然接住了他的进攻。莫丹眼神坚定，丝毫不退让着。突然，高俊日猛地抱起，把舞台中间的地砸出了一个坑洞。莫丹闪躲不及，脸上还是被剑砍到了。同时，莫丹雕像的脸上也出现了对应的裂痕，这可把齐昭贤吓了一跳。安度言的教导再次响起：“你需要尽可能的避免近身战。”伴随着高俊日再一次毫不留情的进攻，莫丹灵活的向后面跃去。高俊日的攻势很猛，可同样的，莫丹的身形也很灵活。高俊日的耐心在莫丹一次次的躲避中消耗殆尽了，他趁着莫丹不注意，对着莫丹的后背狠狠劈了下去。莫丹也不是毫无防备，他举起自己的大勺子对打回去，勺子和剑激烈的碰撞在一起。但是很快，莫丹就意识到了不对，他震惊，那个姿势竟然挡住了。紧接着，一股磅礴的剑气在他的眼前乍现，这股剑气把整个场地都掀起了一股强劲的风。台上的众人也是被吓了一跳，包括伊娜。全佑正观察着，心想那把剑什么都没做，就把攻击反弹回去了，难道是能反弹攻击的剑？高俊日和莫丹对打多个回合之后，体力明显不支，他开口道：“哇，真让人惊讶，姐姐，你比看起来更会打吗？”莫丹也是喘着粗气，应道：“现在惊讶还太早了。”随后他变换了气势，开口道：“真正的战斗现在才开始。”安度言道：“应该避免与肉搏战专家近身格斗。”然而，故事因特殊情况而变得不一样。第二，召唤者正是这类人。召唤者可以召唤自己的武器。程炫也是一名召唤师，他可以召唤自己的锁链。每一种武器都有特殊的能力，能力取决于类型，他可以很容易的克服巨大的差异。高俊日心想：我确实很惊讶，但是在速度这方面，我更胜一筹。齐昭贤像是反应过来了，他开口道：“这把剑蜷曲成椭圆的形状。”就在这时，莫丹突然发起了攻击。莫丹开口道：“如果你分心了，那你就被淘汰吧。”令莫丹没想到的是，高俊日的剑稳稳接住了他的攻击，并且在这不到1秒钟的时间里，把莫丹弹出数米远。同时，莫丹的勺柄上出现了裂痕。高俊日知道他赢了，但是这时莫丹突然一个猛冲，找准高俊日走神的间隙，再次挥舞起自己的武器。高俊日本能的举着剑，但是他分心了。莫丹抓住这个间隙，狠狠的给了高俊日致命一击。高俊日被他打得向后翻滚着，吃力的抵挡着莫丹的攻击。紧接着，莫丹的勺子毫不留情的呼在了他的脸上。高俊日被打得头偏向了一边。高俊日震惊的看着莫丹，他在蓄力。莫丹察觉到了一丝不好的气息。高俊日心想：我使用了我全部的力量，却毫发无损。高俊日站在原地，用手摸了摸完好无损的脸，他咧嘴露出了一个嘲讽的笑容。程贤的手指触碰到自己的脸，皮肤竟像粘土般扭曲变形。他猛地缩回手，发出一声嘶吼，他脸上冷汗直流，瞳孔骤然收缩。我懂了，他恍然大悟，那个汤匙的能力是把任何碰到的东西都变得彻底柔软，就像橡胶或者布丁，无论身体如何强化，只要被软化的部位受到攻击，冲击便会毫无阻碍的穿透。高俊日发现了勺子的秘密，莫丹眼神一沉，能力已经暴露，再想击中就难了。刚才的剑像纸一样弯曲，能击中他纯属侥幸，仅仅是叉子或勺子，力量已经不够了。莫丹凝视着勺子上的裂缝，他知道必须召唤更强的餐具，但这个能力并非没有弱点。第一，一次只能召唤1个餐具；第二，他无法预知会召唤出什么餐具。莫丹心想，即使我收回勺子再试一次，也无法保证能得到我想要的。而在我收回餐具的短暂瞬间，我将毫无防备，可能会陷入严重的麻烦。要考虑的事情太多了。果然，他们和普通人截然不同。要是能像那次一样召唤出刀就好了。校园的走廊里，同学们将垃圾和香蕉皮丢向年幼的莫丹，周围的人都在嘲笑他。他被推倒在地，浑身沾满污秽。在绝望之中，他的手掌第一次迸发出绿色的光芒。他回想起那个时刻，手中赫然出现一把闪着绿光的餐刀。他缓缓站起，面对着曾经欺凌他的人。霸凌者们见状，非但没有畏惧，反而笑着向他冲来。下一刻，走廊里血迹斑斑，那些人倒在地上，他站在他们中间，心脏剧烈的跳动。原来如此，他的脸上绽放出扭曲而狂热的笑容，了然道：这是一场战斗，一场能力者之间的战斗。高俊日心想，剑已经没用了，他扔掉弯曲的剑，全
全身爆发出蓝色气焰。现在我要使出全力了。对面的莫丹见状一惊，他心想，不管那武装有什么力量，只要我一直破坏它，能量迟早会耗尽的。莫丹露出一丝微笑，是吗？既然如此，他举起手中的餐具，大喊，有本事就打碎它。随即将勺子猛力掷出。高俊日不屑的一笑，心想，就算你扔过来。然而飞向他面前的物体让他大吃一惊，叉子。他侧身躲过，心想，武器是什么时候换的？高俊日回头却发现叉子不见了踪影。莫丹一个闪现来到高俊日身后，准备找准时机给出最后一击。高俊日大惊失色，莫丹整个人都笼罩着一股强者气势，他挥舞着叉子，用尽全力劈了上去。高俊日连忙反击，莫丹被反击的力量击飞出去。高俊日露出了狰狞的笑容，刀的力量，他会击中目标，然后以延迟的追击再次斩击。高俊日的脸突然像是要裂成两半。莫丹终于在此刻露出了畅快的笑。高俊日被这出其不意的第二下攻击击中，震惊不已，而莫丹也被这双重打击击中，笑着流着泪倒下。两人都被对方的武器攻击到，高俊日被狠狠击倒，摔在地上。莫丹这边的情况也不容乐观，他狠狠地摔在了金色区域边界上。众人看到此景，不由得捏了一把汗。高俊日痛苦地说：“对不起。”莫丹缓缓地撑着膝盖站了起来。此时，裁判宣布对决结束，胜者是高俊日。高俊日一脸不可置信，他不认为自己获胜了。吴强浩开口道：“确实是高俊日赢了，那个女孩表现已经很不错了，但是力量上的差距太悬殊了。”高俊日兴奋地欢呼：“虽然不知道怎么回事，但我赢了。”莫丹紧张的神情放松下来，他松了一口气。莫丹走下台，不好意思地挠头道：“对不起，我输了。”齐昭贤兴奋地说：“别这么说，你刚才真是酷毙了。”莫丹问：“真的吗？谢谢你。”全佑正看着走上观众席的莫丹，和程炫说：“真不爽，对吧？那个说你姐坏话的家伙居然赢了。”程炫开口道：“不是这样的，莫丹确实赢了。”全佑正疑惑道：“什么？为什么这么说？”程炫道：“我哥哥告诉我的，既然有很多大人物会来看我们对练，我们就不需要在这里赢，我们只需要脱颖而出。”要说脱颖而出，其实莫丹更胜一筹，面对更强的对手，他也丝毫没有慌乱，他甚至将自己的速度和武装的特殊能力发挥到了极致，他主导了整场对练的节奏，并在对手分心的时候全力以赴。他隐藏了自己更换武器的事实，他展现出了自己全部的潜力。和高俊日比起来，他只是展示了自己很强，但打得太过费劲，根本不会有工会联系那个家伙的。老师心想，看来程炫开始意识到了，由于地下城内环境多变，任务目标也总是会改变，最宝贵的技能是能够快速把握和适应情况的能力，深度洞察，这正是这门课的目标。全佑正道：“你说的对，他刚才确实很吃力，那个混蛋太执着于他的武装了。”程炫道：“没错，他的剑术也并不值得称道。所以为什么？”全佑正讥讽道：“为什么？因为他是个大白痴。”全佑正突然想起来，高俊日当时在台上喊了这么一句话：“星星公会给了我这把武器。”程炫开口道：“要是星星公会就是为此而策划的呢？这里大家都可以自由展示任何东西，而且有很多职业猎人，不对，是有很多顾客，公司也需要为自己打广告，对吧？星星公会也赞助了那个武器，星星公会是不是策划了这一切，在对练中宣传他们的武装，然后在那之后，那不就解释了为什么他一直在吹嘘他的武装吗？”全佑正顺着他的话想到：“没错，这个活动也可以这样利用。对战场地本身就是星星公会为了推广他们的新产品而建造的，他们是赞助商，这很合理。但这不是一个刚入学的学生应该知道的事情，因为这是在幕后发生的。是他父亲告诉他的吗？不可能，他是个什么都不知道的初学者，他刚刚才挖出了真相，是他通过这堂课洞察了一切。”程炫注意到全佑正一直在打量他，开口问道：“怎么了？”全佑正道：“哈哈，没什么。”同时，全佑正的视线追随到了申美珠和高俊日，他对程炫说：“跟我来，托你的福，最大的谜团之一就要解开了。”卫生间门口，高俊日问申美珠：“这次又怎么了？”申美珠不满道：“你忘了我们的合同内容了吗？你只会在对练中使用回声，对吧？你为什么要扔掉那个武装？”高俊日暴怒道：“那武器都弯了，你还想让我用吗？我要是继续用那把剑，早就输了。”申美珠嘲讽道：“你这个白痴还觉得赢更重要？难道你不该不惜一切代价展示那件武装吗？”他吼道：“对决的结果根本不重要。”全佑正从门口走进来，开口道：“你说的很对，这就是这场对决的事实。你们这次又策划了什么？”星星公会会长的女儿申美珠被戳穿了身份，冷哼一声，狡辩道：“我们再谈私事。”全佑正道：“是吗？比如说高俊日必须宣传你的武器，你再作为交换把他推荐到星星公会。”高俊日破防道：“等等，不是，没有推荐这回事。”随后他像是反应过来了，对申美珠说：“等等，有推荐的话，这交易会好得多。”申美珠被高俊日气到崩溃，闭嘴！全佑正幸灾乐祸道：“果然，你根本就没打算推荐他进星星公会。我是说，我怎么可能把高俊日这个白痴招进星星公会？那会是什么呢？星星公会拿什么来交换？我想想，你们决定跟他做交易的那个人是和程炫有关，对吧？他最近才卷入了一起跟我有关的事件。现在我懂了，所有线索都串起来了。”高俊日吼道：“全佑正，你到底要说什么？”申美珠骂道：“闭嘴！”全佑正道：“回答我，你是想培养他吗？”申美珠和高俊日沉默了。门外，程炫正听着他们三人的对话，他像是突然意识到了全佑正带他过来的目的。
全佑镇继续道：“你也想扳倒他吗？”申美珠无奈道：“你太过分了！如果你毫无证据的那样指责我，就算是我也会伤心的。”全佑镇抱胸问道：“我需要证据吗？我认识你这么多年了，说到底，你为什么那么讨厌齐昭贤？”申美珠道：“我都跟你说了，不是那样的了，我只是挑了个好对付的敌人而已。而这次正好是齐昭贤，我才想问你为什么那么关心他？你1分钟前还跟他在一起，你们2个有什么关系吗？”全佑镇道：“你根本不明白，昭贤还是个孩子。”全佑镇想着之前的场景，心想告诉他就等于把弱点交给了敌人。全佑镇道：“随便你，爱怎么想就怎么想。”申美珠不明所以，什么叫他是个孩子？你刚才为什么叫他孩子？全佑镇没再理他，挥手道别道：“总之别做得太过分，好吗？”申美珠对此咬牙切齿。程炫沉默地听着这些，随着全佑镇出来，2人返回了场地。程炫心想，我早料到了，既然大家都知道我姐姐是回归者，和其他人的冲突就在所难免，但为什么偏偏是现在？而且他的对手还是新兴集团董事长的女儿，我自己的麻烦事已经够多了。全佑镇道：“程炫，你不是说你姐姐根本不想当猎人吗？那就让她弃权好了。你可能不太了解美珠，但一旦她决定要毁掉某个人，她会不择手段的。我还清楚地记得那些被她搞得哭天抢地的孩子们的脸。”老师走上来喊道：“程炫，下来一下。”2个人来到了场地旁边。程炫问：“等等，我姐姐还在比赛，我就要进去吗？”老师道：“我跟你一起进去。按照规定，归来者的比赛必须有人在场待命，随时介入，只是为了以防万一。”程炫道：“哦，对了，我之前阻止过我姐姐失控。”老师道：“没错，至于你姐姐，有她弟弟在身边，她可能会不那么紧张。”程炫坐在了齐昭贤旁边：“姐你行吗？”齐昭贤心虚道：“当然，我可以的，别人都没问题。”程炫垂下眼：“姐姐！”齐昭贤大喊道：“我会尽力的，你知道吗？秀彬前几天跟我说了些话。”回忆里，齐昭贤拿着笔记本，感激地说：“谢谢你借我笔记本，你的字写得真好，抄笔记方便多了。”薛秀彬开口道：“你要坚强起来，如果你任由别人看不起你，以前发生过的事情只会重演，而且不仅仅是对你，对你身边的每一个人都是如此。如果你不够坚强，你就保护不了任何人。”时间回到现在，齐昭贤开口道：“我不想你和我们的朋友因为我而受到伤害，所以我会尽我最大的努力，因为我是你的姐姐。”程炫道：“你能尽力而为，这很好，但是这场比赛如果太痛苦了，就请直接放弃吧，这不是你应该强迫自己去完成的事，明白了吗？”齐昭贤开心地说：“知道了，谢谢你担心我。”电子音此时公布道：“好了，第8场比赛即将开始，让我们欢迎齐昭贤同学和申美珠同学，请上前。”2个人对峙着，申美珠用一种看死人的神情审视着齐昭贤。齐昭贤尝试打破僵硬的氛围，开口道：“美珠，让我们好好比试一场吧，让我们都尽力而为。”申美珠道：“你说让我们都尽力而为，别逗我笑了，你到底要尽全力去做什么？”齐昭贤有些不明所以。申美珠不满道：“你总是像个婴儿一样到处乱跑，说话嗲声嗲气的，你装出一副天真又软弱的样子，不停地从别人那里捞好处，你真的以为没人会注意到你的所作所为吗？”区域外的人开始议论道：“他们在说什么？你能听见吗？”莫丹有些疑惑地看着场内的场景。齐昭贤不解道：“你为什么突然这么说话？”申美珠没有理他，而是开始吟唱：“编织命运之线啊，缠绕在我的指尖，并按照我的意志纠缠在一起。”申美珠冷冷地看着他，开口道：“所以让我看看你的真面目吧。”扩音器的声音响彻整个赛场，主持人高声宣布：“齐淑贤与申美珠，请上前。”李周勇的目光锐利，他沉声说道：“轮到小姐了。”身旁的后辈带着一丝忧虑开口，他转向李周勇：“前辈，我听说他的对手是个归来者，您觉得他有胜算吗？”李周勇双眼微闭，似乎在权衡着什么，他缓缓开口：“这个嘛。”就在此时，一股惊人的气势瞬间爆发，赤红的能量如闪电般在某人眼底迸发，这股杀气席卷了周围的观众席，将一切都染上了不祥的红色。一个身穿西装头戴礼帽的男人正坐在李周勇的身后，他的脸完全隐没在阴影之中，散发着令人窒息的压迫感。李周勇猛地察觉到了这股气息，他神情一凛：“什么？这家伙是谁？”就在小姐的名字被叫到的瞬间，他的气场后辈察觉到他的异常，关切地问道：“前辈，您还好吗？”李周勇回过神来，他定了定心神，重新看向前方，继续之前的话题：“你问小姐有没有机会？”他的语气不容置疑：“当然有。归来者说到底也终究是人。”赛场之上，那名叫齐淑贤的少女深吸一口气，她紧紧攥住自己的衣襟，蓝色的眼瞳中闪烁着紧张与决意，汗珠从她额角滑落。李周勇的解说仍在继续：“小姐的对手申美珠是咒术类型，对付归来者方法多的是。”战斗的序幕就此拉开，一场压倒性的对决。齐淑贤的眼瞳中映出对手的身影，申美珠将发光的魔杖抵在唇边，她露出诡异的笑容，轻声说道：“那么就先从肝脏开始吧。”话音刚落，申美珠的身影瞬间消失，齐淑贤的瞳孔猛地一缩，下一刻，一股巨力狠狠击中他的腹部，他整个人被打得向后飞去。程炫在场下看得目瞪口呆，齐淑贤在地面上滑行了很长一段距离，才勉强停下。他挣扎着抬起头，眼中满是震惊。而申美珠缓缓直起身子，仿佛刚才的攻击只是一个开始。他仰起头，周身爆发出更强的能量。申美珠的攻击并未停止，紫色的能量再次凝聚，如利剑般从天而降，狠狠砸向地面。一道蓝色的光柱冲天起，齐淑贤的身影被猛地抛向空中，他被无数飞散的石块击中，只能咬牙勉力防御。程炫在台下看得心急如焚，为什么他不还手？以归来者的实力，本该能轻松躲开的，而齐淑贤
只能被动承受着攻击。他想不通，为什么美珠为什么这么讨厌我？我做错了什么吗？为什么？尖锐的质问在他脑海中回响，过去的记忆碎片开始浮现。他想起那个喧闹的聚会，申美珠和朋友们围坐在一起，而他只是角落里不起眼的存在。那些零碎的对话涌上心头，宇振坐这里，他是谁啊？快说啊！纷乱的记忆在他眼前重叠，破碎的话语在耳边响起，那些刺耳的议论，那些探究的眼神，让他彻底陷入了混乱之中。齐淑贤发出一声尖叫，一个巨大的紫色魔物在他身后显现，申美珠的瞳孔因震惊而收缩，齐淑贤眼中闪烁着异样的光芒，他朝着对手大喊：美珠，你喜欢宇振对不对？申美珠完全愣住了，时间仿佛静止，她脸颊瞬间涨得通红，结结巴巴的大吼：什么？齐淑贤继续说道：就是因为这个你才一直针对我，因为我最近和宇振走得比较近。申美珠怒不可遏：你在胡说八道什么？想死吗？齐淑贤毫不退让：是真的，你看你的脸都红透了。观众席上的人们面面相觑，一人不解地问：他突然是怎么了？另一人也附和道：真是的。齐淑贤见状连忙解释，他慌张地大喊：你放心，宇振只是我的游戏搭子，而且我保密能力超强的，我绝对不会告诉任何人的。齐淑贤还在拼命地保证着。观众席上的齐信白身体猛地一震，他旁边的程炫对此感到困惑。齐信白紧紧攥住拳头，眼中闪过一丝决绝，他暗自发誓：我会把这个秘密带进坟墓。赛场上，申美珠的脸上浮现出一丝诡异的笑容，他慢悠悠地应允道：齐程炫也是吧？好吧，就当是这样。但他的话锋一转，眼中燃起熊熊怒火：我要杀了你！他身后的魔物发出咆哮，散发出骇人的杀气。齐淑贤，魔物巨大的手臂猛然挥下，重重击中了齐淑贤，他被这股力量直接击飞。程炫惊讶地发现，那个人偶的速度变慢了。齐信白神色平静地解释道：这就是咒术师的弱点。齐信白看着场上的局势，他继续解释道：咒术是操控精神的，所以一旦施术者自己的精神状态动摇，力量就会减弱。他嘴角微微上扬，而且淑贤他还没有使出全力。话音落下，齐淑贤的眼中闪过一道光芒，狮子座的印记在他的瞳孔中浮现，过去的记忆涌上心头。齐信白看着面前的女儿，神情有些不自然，他清了清嗓子，有些磕巴地开口：对，根据目前的数据，淑贤，你现在能使用4种能力：飞行能力、双鱼座能量爆发、水瓶座身体强化、狮子座，还有一股不祥的粉色能量在他话语的尽头迸发，强大的贯穿攻击。射手座。齐信白看着女儿，轻声问道：其他的那些能力你都不记得了对吧？齐淑贤垂下眼帘，他低声回应：是的，而且我在妖境界发生的事也几乎都想不起来了。零碎的画面闪过他的脑海，你在那里一定交了很多朋友吧？齐信白温柔地安慰他，回归的时候记忆和能力一样都会受到影响，这是很常见的事，不用担心，你会想起来的。他看着他总结道：总之，就我目前所见，在你现有的能力里，最有用的一定是……他的话音未落，现实中的赛场风云突变，齐淑贤的双脚缓缓离地，他冲向空中。双鱼座，申美珠的魔物仰头望去，申美珠也抬起头，满脸的不可置信。他会飞？他原来一直都能在空中战斗吗？齐淑贤悬浮在半空中，他的长发随风舞动，他双手向前推出。水瓶座，庞大的能量如暴雨般倾泻下，蓝色的能量洪流瞬间吞噬了紫色的魔物。申美珠也因魔物受创而发出一声闷哼，他召唤出的机械魔物也被这股能量冲击得摇摇欲坠。其中一台机械魔物抬起头，双眼亮起不祥的红光，一道赤色的能量光束拔地而起，直冲空中的齐淑贤。蓝色与红色的能量猛烈相撞，刺眼的光芒吞噬了整个赛场，剧烈的爆炸声响彻天际，爆炸的余波渐渐平息。申美珠的机械魔物在能量冲击下开始分崩离析，他本人也咬紧牙关，勉强抵挡着这股力量。观众席上的程炫松了口气，看来是我白担心了，果然没人能打败我姐姐。空中的齐淑贤被蓝色的能量包裹，散发着强大的气场，但很快那股能量便渐渐散去，他缓缓放下了手，平稳地落回地面。程炫见状一愣，他怎么突然停止攻击了？齐淑贤静静地站在那里，双眼微闭，神情安详。申美珠站在一片狼藉之中，她警惕地看着对手，不明白发生了什么。看着静立不动的齐淑贤，申美珠的脸上露出一抹得意的笑容，她举起手中的魔杖，杖尖闪烁着诡异的紫光。她心想：抓到你了，这便是归来者的能力，一种独特的不属于现有5大体系的力量，其形态与机制千差万别，往往展现出毁灭性的威力，以及奇异且无法预测的效果。程炫仰起头，他脸上露出安心的微笑，看来是白担心了，果然没人能打得过我姐姐。蓝色的能量从他姐姐的脚下喷薄而出，光芒直冲天际，巨大的机器人被能量光束贯穿，在猛烈的攻击下寸寸碎裂。齐淑贤咬紧牙关，汗水从他脸颊滑落，这机器人比想象中更难缠，虽然能快速解决掉它，但要是他再召唤一个出来就糟了。另一边，申美珠在幽紫色的光芒中低声吟唱，能量的电弧在他身边闪烁，他轻声念道：虚假的心脏停止跳动，血红之花即将绽放。在那种事发生之前，齐淑贤眼神一凛，他将所有力量向前猛推，决心速战速决，让我们快点结束吧。更加汹涌的能量洪流彻底吞没了机器人，电光在残骸上噼啪作响，最终将其完全湮灭。一声巨响，齐淑贤的攻击炸裂开来，将地面震得粉碎。战斗结束了，但片刻之后，一滩粘稠的红色液体从机器人被摧毁的地方缓缓渗出，咕嘟咕嘟的冒着泡。那滩红色物质竟是朝着申美珠汇聚而去，将她跪倒的身影完全包裹。齐淑贤的瞳孔因震惊而收缩，她难以置信地看
看着眼前的一幕，发出了困惑的声音。周围的景象开始扭曲，世界染上了不祥的猩红，源自记忆的恐惧悄然升起，视野被黑暗笼罩。这是什么？在翻涌的黑暗深处，申美珠的身影若隐若现，齐淑贤的脸上写满了惊恐，他被卷入一片漆黑的漩涡。不可能！齐淑贤的脑海中浮现出可怕的景象，他曾以为在这里不会有人受伤，然而眼前是一片血红色的废墟，他的父亲齐信白和弟弟程炫倒在血泊中一动不动，他呆立在原地，背影在血色世界中显得格外孤单。教练李周勇也倒在地上，他浑身是伤，艰难地喘着气，他惊恐地抬起头，声音充满了恐惧。等等，申美珠的身影被不祥的血色荆棘包裹，齐淑贤的心沉入谷底。别告诉我这一切都是因为我妈！蓝色的能量猛然爆发，齐淑贤强行挣脱了幻象的束缚，他惊愕地睁大眼睛，对刚才发生的一切感到困惑和震惊。蓝色的能量被一股强大的力量弹开，刺目的金光与红色电弧猛烈爆发，巨大的冲击席卷了整个场地，烟尘渐渐散去。齐淑贤单膝跪地，身体因冲击而摇晃不稳，他努力稳住心神，强迫自己集中精神。申美珠的身影出现在他面前，脸上带着得意的笑容，他悠然开口：“你怎么还有闲心在战斗中走神？”齐淑贤一脸茫然，他下意识地环顾四周，大家都还好吧？远处的程炫满脸困惑，他不解地问道：“怎么回事？他为什么是那个样子？”李周勇神情凝重，他沉声解释道：“这是诅咒使用者的拿手好戏。”李周勇继续解释道：“齐淑贤中了申美珠的幻术，而在那些最简单的幻术之中，有一种能让他的傀儡隐身。申美珠和他那鲨鱼般的召唤物若隐若现，一旦中了那个咒语，话音未落，一道无形的攻击划过，重重地击中了齐淑贤，将他狠狠击退，你就会被看不见的攻击反复击中。”齐淑贤踉跄着稳住身形，眼中闪过一丝明悟，就是这个。几道紫色的能量鞭再次抽打在他身上，他终于明白过来，我中了幻术。齐淑贤心中一动，在这种时候应该直接攻击能力者本人。李周勇神情凝重地摇了摇头，但这个幻术可没那么简单。齐淑贤被困在黑暗中，惊恐万分，申美珠的身影在黑暗中若隐若现，他露出一个自信的微笑，说道：“实际上，因为他是回归者，事情反而可能更简单。你可能不了解回归者，但我很了解，我知道他们有多脆弱。”申美珠的眼中闪烁着红光，没有人能完好无损的从异世界回来，无论大小，他们都带着创伤回来。一个冰冷的声音在齐淑贤脑海中回响：“那么你杀过人吗？”无形的力量猛然击中齐淑贤的身体，他胸前的徽记爆发出刺眼的光芒。申美珠冷眼看着对手，齐淑贤在狂暴的蓝色能量中被高高抛起，他周身散发着不祥的紫色光晕，轻声说道：“那就让他继续看下去好了。”在血红色的幻象中，一个身影不断坠落，那些能映照出他内心创伤的幻象。齐淑贤痛苦地捂住嘴，发出一声闷哼，无数看不见的攻击如狂风骤雨般袭来，他的身体在连绵的打击下不断晃动，只能发出被压抑的呜咽。观战的人群中一片哗然，一个短发女生捂住嘴：“什么样的回归者会被打成这样？我该怎么办？”粉色的能量鞭也抽打在程炫的身上，他闷哼一声。程炫焦急地看着李周勇：“我们还不该停止比赛吗？”教练平静地回答：“还不行。”程炫急了：“为什么不？胜负已经很明显了，再拖下去有什么意义？”李周勇让他冷静下来，仔细看，即使再挨打，你姐姐也还没使用她的能力。齐淑贤还没有放弃。程炫的眼中流露出一丝不解：“为什么？”李周勇解释道：“在这个班级里，紧抱着希望不放的不止你一个，你姐姐也正在努力适应这里，她正在尽力不依赖任何人，所以她才没有放弃。”在教练的注视下，齐淑贤在攻击的风暴中岿然不动，他周身爆发出蓝色的光芒，在无数攻击中寻找着机会。程炫的脸上滑下一滴冷汗，如果现在停止比赛，只会让事情变得更尴尬。姐姐过去的话语在他脑海中回响：“我突然觉得自己变得孤身一人，我不想因为我让你们和朋友们受伤。”程炫咬紧牙关，所以我才会拼尽全力。他低声自语：“你这个笨蛋，无论目标多么微不足道，都没有好坏之分。”这句话明明是我自己说的，然而如果真的那么痛苦，姐姐是不会坚持下去的，绝不可能。那我为什么会那么轻易的让她放弃？父亲的话语在他耳边响起：“保护好你的姐姐。”程炫静静站着，下定了决心。赛场上，无形的攻击再次袭来，紫色的能量鞭和蓝色的光带交错穿梭。齐淑贤在攻击的间隙中勉力躲闪，他心中一片混乱，我该怎么办？脑子里一片空白，我不知道该做什么。质问在心头浮现：“你为什么要做到这种地步？”申美珠举起魔杖，眼神冰冷，她反问道：“你为什么要这样伤害别人？”齐淑贤在心中默念：“我只是想和大家好好相处。”突然一声怒吼：“快给我集中精神！”申美珠困惑地看着他。另一边，李周勇紧紧抱住程炫，阻止他冲上前去。程炫激烈地挣扎着大喊：“喂，齐淑贤，你这个混蛋，什么拯救世界都是骗人的吗？你不是说你和什么女王战斗过吗？”程炫的喊声让齐淑贤浑身一震，他的瞳孔骤然收缩。女王，一个威严的身影从记忆深处浮现，是女王。黑暗中，一个身影端坐在王座之上，一个冰冷的声音响起：“没错，我就是那个女王。你居然真的到这里来了，小家伙！”一片宁静的蓝色背景之上，勾勒出一个女孩的白色侧影。她戴着眼镜，乌黑的短发垂下，目光低垂，陷入沉思。几颗微小的星星在周围闪烁。程炫的脸因惊愕而扭曲，他的手捂在嘴边。他厉声质问：“你不是说
你和什么女王战斗过吗？齐淑贤的眼眸微微睁大，那双蓝色的瞳孔中闪烁着异样的光芒。女王，他轻声重复这个词，一个模糊的身影浮现在他脑海，那是由冰晶与云雾构成的头冠。程炫的吼声再次响起，女王，一个沉静而威严的声音响起。没错，昏暗的空间中，王座显现，一个身着黑袍的身影端坐其上，他有着蓬松如云的黑发和苍白的面容，背景是涌动的蓝色能量。那身影缓缓开口：“我就是那个女王。”视角随之拉远，宏伟的阶梯从王座下延伸，一直通向遥远的下方。阶梯的尽头，齐淑贤的身影显得无比渺小。女王俯视着他：“你居然真的走到了这里，小家伙！”但女王的侧脸冷漠而疏离，这并不是结束。齐淑贤孤零零地站着，她的身形变得如同孩童般幼小，蓝色的发丝下，眼神清澈而迷茫。几片破碎的晶体从空中飘落，女王端坐于王座之上，她俯视着阶梯下的渺小身影，声音沉静而威严：“与那种状态下的你战斗，只会留下微弱的希望余烬。”随着他的话音落下，一道耀眼的光芒闪过，整个空间为之一变，原本空无一物的阶梯瞬间化作一张无尽延伸的长桌，桌上摆满了琳琅满目的珍馐佳肴。女王做出邀请的手势：“来吧，先坐下。”齐淑贤怔怔地望着眼前的景象，双眸中倒映着点点星光。女王的声音继续响起：“尽情享用这场盛宴吧。”巨大的餐桌将两人隔开，他们坐在遥远的两端，在梦幻般的蓝色光晕中相对无言。齐淑贤看着面前的食物，陷入了深深的困惑。他低声自语：“这是梦吗？还是申美珠制造的幻觉？又或者只是一段回忆？”两人默默地用餐，气氛安静的有些诡异。女王动作优雅，齐淑贤则显得有些心不在焉。他机械地用勺子搅动着碗里的食物，然后送入口中，咀嚼的动作迟缓而茫然。就在这时，女王的声音再次响起：“你走了很长一段路。”齐淑贤的动作一顿，他抬起头，眼中闪过一丝惊讶的光芒。女王的声音在空旷的空间中回响：“自我登基以来，你是第一个到此的人。”一个温暖的画面浮现，那是齐淑贤的回忆，这要归功于妖精诗音，还有那些曾与你并肩的人。画面中，他站在两个模糊的黑影之间，脸上洋溢着灿烂的笑容。妖精诗音在他身旁飞舞，女王的话语冰冷地击碎了幻想，但他们现在已经不在了。你真的以为凭你一个人就能打败我吗？齐淑贤茫然地抬起头，眼中满是困惑与不安，他的视线低垂。我不知道，他轻声回答。那温暖的画面再次闪过，两个黑影无声地陪伴着他。他低下头，喃喃自语：“那是谁？我想不起来了。”女王的声音冷冷传来：“你把同伴忘了吗？你已经失去了你最珍贵的宝物。”一滴泪水从齐淑贤的眼角滑落。没错，我失去他们了。他的身形仿佛在瞬间成长，蓝色的长发散落，他捂着脸，泪水决堤而出。我失去的太多了。他痛苦地质问着：拥有魔法又有什么意义？变得强大又有什么意义？猩红色的不祥之气在他上方翻滚。齐淑贤蜷缩在椅子上，身体因恐惧而颤抖。当我依然如此害怕的时候，他抬起泪眼婆娑的脸：像我这样的孩子，当初到底是怎么打败你的？那时的我又是如何守护这个世界的？女王的声音平静地响起：独自一人守护世界是不可能的。正因如此，为了走到这里，你曾借助了无数的力量。餐桌上的佳肴化作一个个象征：妖精、岩石、草地、沙土，还有你的朋友们。没有了他们，你的力量一无是处，实力的差距显而易见。女王身后涌动着紫色的能量，气势磅礴，而齐淑贤的眼眸中泪水依旧在打转。然而，女王的声音在空旷中响起：你依然拯救了世界。齐淑贤静静地坐在椅子上，低着头，神情复杂。你所展现的并非这个世界的魔法，而是人性的魔法，一种只属于你的魔法，这个世界上独一无二的魔法，而那种魔法改变了世界。齐淑贤的眼中噙着泪水，他困惑地问：那是什么？女王优雅地放下了手中的餐叉：我早已给过你答案了，现在用餐结束了，展示给我看吧。齐淑贤不解地抬起头：展示什么？女王的嘴角勾起一抹神秘的微笑：你的魔法。周围的景象骤然变幻，齐淑贤发现自己身处一个广阔的竞技场，他低着头，蓝色的发丝间流淌着奇异的光芒，他猛地抬起脸，眼中充满了震惊与领悟。我知道这不是真的。一个粉色头发的少女身影在他脑海中闪过，但即便如此，一个念头闪过齐淑贤的脑海：我可能真的是能够做到那种事的人，而这曾让我恐惧。女王的声音再次响起：你曾借助了无数的力量。齐淑贤的侧脸显露出一丝明悟，换句话说，你从来都不是真正的孤身一人。一扇光门在他眼前敞开，妖精诗音与同伴们的剪影站在门后，程炫的身影浮现在他心中。但如果是程炫的话，我知道他会再次保护我。他在这里真是太好了。璀璨的光芒将他包裹，力量在他周身涌动，有他在我身边，我再也不会害怕了。他猛地向前冲出，化作一道绚烂的轨迹。程炫和李周勇目瞪口呆，申美珠举着魔杖，金色的光芒在他身后绽放，他躲开了那无形的傀儡。申美珠的脸上写满了震惊，怎么可能？申美珠所创造的幻想存在一个弱点，由于齐淑贤出乎意料的迅猛攻击，当虚假的心脏关闭，血红的花朵即将绽放时，申美珠被迫省略了部分咒语，使得幻术并不完整，那个瑕疵成了他的弱点。齐淑贤的身影划破长空，在巨大的傀儡身上留下一道轨迹。申美珠的瞳孔猛地收缩，幻象无法完全控制听觉，那是一个只要冷静思考就能发现的弱点。但申美珠一直挑动齐淑贤的恐惧，让他无法冷静。但现在，齐淑贤胸前的能量核心爆发，耀眼的光芒击退了傀儡，他的身体在空中翻转，恐惧已然消失。申美珠的神情凝重起来，他终究还是想通了。申美珠暗自思忖，但没关系。齐淑贤稳稳落地，他
周围环绕着破碎的石块。那个女孩攻击前总会犹豫，我就在那一刻出手。申美珠的眼中闪烁着不祥的紫光，她开始低声吟唱，黑暗从静止中牵引丝线。沉默。就在她准备施法时，齐淑贤的瞳孔中浮现出射手座的符号，一个巨大的幻影在她面前凝聚成型。那是齐淑贤自己的巨大投影，正冷冷地俯视着申美珠。申美珠的表情瞬间凝固，脸上满是惊骇与恐惧。那是一种克服恐惧的魔法。齐淑贤的身影沐浴在耀眼的光芒中，这才是你真正的力量。他从空中俯冲而下，一道巨大的蓝色光束径直射向申美珠。申美珠勉强抵挡，却被那股力量瞬间吞噬。那力量名为勇气。申美珠的脸上满是汗水，她咬紧牙关，却无法抗衡那股力量。战斗结束了，申美珠和齐淑贤站在一片狼藉之中。齐淑贤从天而降，巨大的蓝色光束径直冲向申美珠，她奋力抵抗，却被光芒彻底吞没。齐淑贤凝视着倒下的申美珠，神情平静而坚定。申美珠挣扎着，我的手指动不了了，她的魔杖已经断裂，神像的手被彻底摧毁了吗？申美珠看着齐淑贤手中那把由能量构成的晶体剑，瞳孔骤然收缩。齐淑贤的身影在蓝色光芒中变得愈发清晰，他坚定地举起剑，对准了申美珠。申美珠缓缓举起手，我认输。齐淑贤的脸上写满了惊讶。一个声音宣布，比赛结束，胜利者是齐淑贤。齐淑贤站在一片金色的光雨中，他难以置信的低语，我赢了。他激动地转向程炫，你看到了吗？程炫面无表情地回答，干得好。齐淑贤又转向李周勇，你拍照了吗？他期待地问。李周勇也只是平静地回答，我没有。齐淑贤的脸上露出一丝失望，那真是太可惜了。突然他的身体一软，倒向了程炫。程炫惊慌地接住他，姐姐，他喊道。齐淑贤已经在他怀里睡着了，脸上带着满足的微笑。程炫看着怀里沉睡的姐姐，额头冒出一滴冷汗，他叹了口气，算了。申美珠看着抱着妹妹的程炫，冷冷地开口，难道你不知道干涉别人的战斗是违规的吗？程炫的脸上浮现出怒意，你说什么？申美珠毫不在意地继续说，要不是你插手，我本来会赢的。程炫低声咆哮，够了。什么？申美珠反问。程炫的声音充满了压抑的怒火，战斗，别开玩笑了，这只是一场练习赛，不是要毁掉谁。在这样的练习赛里，你到底想用那种破幻术干什么？申美珠轻蔑地笑了起来，我跟你解释，你又听得懂吗？你就安安静静地待着吧，像个靠关系的小子一样。程炫的怒火瞬间爆发，李周勇急忙按住他的肩膀，忍住点程炫。李周勇压低声音提醒他，有很多人在看。程炫抱着妹妹缓步离开，申美珠独自站在原地，她背对着空无一人的观众席，转身离去。我本来能赢的，她心想。那巨大而威严的幻影再次浮现在脑海，是我的问题，我失去了冷静。她的脸上露出不甘的神色，但没关系，高俊日的剑回声的性能，我一开始就打算展示的能力，还有我自己的实力，即使不完美，也已经展示的足够了。申美珠离开了竞技场，脑海中不断复盘着今天这一刻的得失，但还有一个失败，是她尚未意识到的，那种一旦被打就一定要想办法打回去的人。程炫就是这种人。申美珠树立了一个敌人，程炫。莫丹兴高采烈地跑了过来，他张开双臂，大声喊道，恭喜获胜。我正想这么说呢，他睡着了吗？程炫背着沉睡的姐姐，是的，我想是紧张感消失了吧。他把齐淑贤交给莫丹，照顾好他。莫丹不解地问，你要去哪儿？程炫回答，去神器保管室借件武器。薛秀斌在一旁嘲讽道，去保管室借你的小玩具吧。莫丹看着程炫离去的背影，有些担忧，我马上回来。程炫头也不回地说。莫丹追问道，等等，你不看薛秀斌和全佑镇的比赛了吗？莫丹看着程炫离去的背影，不悦地撇了撇嘴，连回答都不回，真是个混蛋。他心想，在船上的时候，薛秀斌并没有真正展示出他的全部实力。一个声音宣布，好的，下一场第13场比赛，薛秀斌对战全佑镇，请上前。一扇标有神器保管室的门紧闭着，程炫推开门走了进去。宣普岭，他惊讶地看着里面的人。程炫问，你不是应该在上课吗？宣普岭解释道，我来借一件武器等下用。你呢？程炫也回答，我在为下一堂课找一件神器。宣普岭的眼睛猛地睁大，你要和鱼眼战斗吗？他可是个回归者。程炫耸了耸肩，你还真是喜欢把自己的学校生活搞得更艰难。宣普岭痛苦地呻吟了一声。程炫拿起一把红色的剑，总之赤莲剑是吧？这把武器不错。宣普岭惊讶地问，你也知道这把武器吗？当然了，学校提供神器给学生，这可是闻所未闻的事情，我去年上课的时候试用过。宣普岭补充道，不过那把武器有他自己的缺点。程炫立刻追问，什么缺点？宣普岭解释道，全佑镇说赤莲剑能发出360度的斩击，但严格来说它不能向后射击，因为那意味着攻击使用者，换句话说它的后方是完全开放的。程炫评价道，那也不算是什么大缺陷吧。宣普岭有些意外，不过这还是很让人惊讶，一般都会觉得神器在攻击时会自然地绕过使用者。程炫不屑地说，老实说有点逊。宣普岭推了推眼镜，这就是为什么猎人部门。宣普岭激动地喊道，你真的认为它能穿过使用者的身体吗？即使是魔法工具，它也是人类制造的，当然有局限性。等等，你的逻辑到底哪里出问题了？这把武器之所以了不起，是因为它所有的力量和功能都集成在那把小小的剑里，要包含敌我识别，需要命令代码和零件来识别使用者是谁，他们的体型是什么。如果你想让攻击穿过使用者，那需要另一层能力，这会让它更昂贵。即使你能把所有这些都塞进去，剑也会重得无法使用。为什么？因为它会占用太多的容量。程炫捂着脸，猎人部门错了，我向魔法工程部门道歉。宣普岭继续说道，总之制造神器就像编写程序，有激活规则、存储限制等等等等。程炫若有所思地问，是的长官，所以那把反射剑背后也一定有某种系统。
它不仅仅是一把能反弹一切的武器。程炫的脚步停了下来，他的眼中闪过一丝震惊的光芒。宣普岭，程炫突然喊道。宣普岭回头，有些不解，你能帮我找到我问过的那东西吗？程炫的眼神坚定。宣普岭想了想，应该不难，但你需要他做什么？程炫的嘴角勾起一抹神秘的微笑，我只是想到了一个计划，一个能打败回归者，同时又能捉弄某人的计划。程炫的眼中闪过一丝狡黠，一个真正的天才计划。宣普岭看着他，脸上满是困惑。一个声音宣布，比赛开始前5秒，薛秀彬和全佑正在竞技场两端对峙。3，薛秀彬周身浮现出蓝色的晶体。2，全佑正的脸上露出一丝自信的微笑。1，比赛开始。薛秀彬大喊，是。一道蓝色的光束从他脚下射出，薛秀彬的瞳孔猛地收缩，他看到全佑正的身后出现了一个金色的传送门。赢！全佑正从传送门中冲出，瞬间出现在薛秀彬面前，黄色的闪电在他周身环绕。在练习赛开始前几分钟，薛秀彬和全佑正走在竞技场的台阶上。薛秀彬说道：“谢谢你同意和我战斗。”全佑正有些不解。薛秀彬解释道：“高年级的学长们一直躲着我，所以我有点为难。”全佑正笑着说：“那也是因为你是入学状元啊，总是这样，没人想惹上和强者战斗的麻烦，他们只想安全的度过今天。”薛秀彬好奇地问：“但你为什么和我对练呢？你是错过了其他人，所以才被我缠上的吗？”全佑正摇了摇头：“成为猎人是和安全最远的事情，所有那些计划和战术。”全佑正微笑着说：“去吧，继续策划和过度思考，但在这个世界上，没有什么是按你计划的方式进行的。”申美珠打了个喷嚏，程炫也打了个喷嚏，宣普岭吓了一跳。哇天啊！全佑正继续说道：“这就是为什么我的座右铭是没有计划，绝不退缩，一个无论对手是谁都绝不回避战斗的人。我认为这就是成为猎人的意义。”全佑正比了个胜利的手势，程炫的脑海中浮现出父亲齐信白的身影，无论目标多小，都没有好坏之分。他陷入了沉思。薛秀彬点了点头，不错。宣普岭问道：“你是说全佑正和薛秀彬正在战斗吗？”宣普岭思考着：“我赌全佑正会赢。”程炫好奇地问：“为什么？你认为薛秀彬会赢吗？”宣普岭回答：“不完全是，但这是复读生和入学状元的对决。”程炫不解，复读生通常在技能上有所欠缺，但是宣普岭看着远处的全佑正，他是个例外，他因为太多的纪律处分而被留级，如果不是因为那个，他很可能会在2年级身体战斗力排行榜上名列前茅。全佑正的攻击快如闪电，薛秀彬勉强用手臂挡住，却还是被击退。全佑正的眼中闪过一丝惊讶，他居然挡住了，他竟然只是看了一眼就挡住了。不，薛秀彬并没有看到全佑正的动作。薛秀彬的专长是灵术，对于一个灵术师来说，要追踪那种速度的移动几乎是不可能的，但即使他追踪不到也没关系，不像诅咒傀儡师的控制，与灵术最大的不同在于灵体拥有意识，诅咒使用者像操纵木偶一样控制他们的玩偶，而灵术使用者则给予他们的灵体命令并进行训练，这就是为什么灵体可以自行行动。薛秀彬的灵体发出一道光芒，击中了全佑正的攻击。薛秀彬的眼中闪过一丝惊讶，全佑正和薛秀彬的灵体激烈的交锋，刀剑相交的声音不绝于耳。全佑正的攻击被灵体完全挡住，一道巨大的水柱从天而降，击中了薛秀彬，他痛苦地呻吟了一声。莫丹一边吃着爆米花，一边惊讶地说：“和在船上的时候比，他的攻击现在犀利多了。”薛秀彬的灵体发出一道强大的水流，全佑正挥舞着赤莲剑将水流尽数斩断，但水流仍然在他的身上留下了伤痕。全佑正猛地后退，他的脸上露出了痛苦的表情。薛秀彬的灵体再次发动攻击，无数的水箭射向全佑正，他用剑格挡，却还是被击中。全佑正咬紧牙关，双手交叉在胸前，抵挡着水箭的冲击。他大喝一声，将所有的水箭震碎。全佑正再次发动攻击，他大喝一声，将薛秀彬的灵体击碎。薛秀彬的眼中闪过一丝惊讶，他再次召唤出灵体，挡住了全佑正的攻击。全佑正的攻势越来越猛烈，他不断的击碎薛秀彬的灵体，但薛秀彬却毫发无伤。他又打碎了一个。莫丹惊讶地喊道：“薛秀彬的周围环绕着无数的灵体，他们形成了一道坚不可摧的防线，全佑正的攻击都被他们挡了下来。”全佑正的脸上露出了一个狰狞的笑容，神圣的灵体会自行保护他们的主人。全佑正心想，一个简单的反制方法就是消灭所有的灵体。他释放出一股强大的力量，将所有的灵体尽数摧毁、歼灭。战略或作战计划，他们的存在是因为你缺乏正面解决问题的力量。这就是为什么我的座右铭是没有计划，绝不退缩。只要有足够强大的力量，你就不需要计划。全佑正气喘吁吁地说道：“哇，我快死了！该死的，你真是个顶尖的学生。”薛秀彬问道：“你在做什么？如果你是 A 级，你应该还剩一个灵体吧？”全佑正无奈地说：“没办法了，虽然我不太喜欢用这招。”薛秀彬有些不解，薛秀彬召唤出最后一个灵体，他将灵体一分为2个。薛秀彬的眼中闪过一丝惊讶，该死的！全佑正的灵体再次发动攻击，薛秀彬勉强挡住，却还是被击退。急流，薛秀彬的灵体化作一道巨大的水流，将全佑正淹没。全佑正在水中挣扎着，他痛苦地呻吟了一声。全佑正愤怒地喊道：“你这小子，我以为 A 级就是你的极限了。”薛秀彬的灵体爆发出强大的力量，将全佑正震飞。我真的低估你了。薛秀彬的等级 S 级，灵术，能够与灵体签订契约，召唤契约灵体，并生成操纵特定元素的物质。
他缓缓睁开眼睛，周围是一片蔚蓝，他感到有些困惑。他漂浮在水中，周围是无数的气泡。我在哪儿？海里吗？一只海豚游到他面前。皮亚克，他惊愕地看着海豚。你是海豚吗？皮亚克。海豚再次叫道。什么？他在说什么？他好奇地问。皮。海豚结结巴巴地说。他有些不解。海豚突然开口说话。清醒点，笨蛋。他惊恐地看着海豚。安全设备已启动。他想起来了，这个竞技场有这个功能，装备了氧气呼吸器，以防止溺水。一旦呼吸器内的空气消耗超过8升，学生全右阵将被视为失败。他心想，幸好我在水涨起来之前吸了足够的空气。不过这还是太诡异了，这就是 S 级才能做到的事吗？薛秀斌的战略。薛秀斌因为和水灵的契约，完全不受水的影响。换句话说，他可以在水下自由呼吸和移动。而全右阵的呼吸器爆裂，他痛苦地捂着脸，无数的鱼群向他冲来，他甚至无法靠近薛秀斌。整个竞技场都是水，这意味着整个地方都是薛秀斌的领域。当然，你无法在水下全力以赴，更何况还有等级上的差距。完美的将死。全右阵心想，现在我明白他为什么一开始不使用这招了。如果他一开始就这么做，我甚至还没来得及展示任何东西就输了。这是他体贴的方式吗？没有地形或掩护，只有一个完全封闭的空间，没有办法摆脱这种情况。光是维持这片水就保证了我的胜利。莫丹惊讶地说。哇，这是什么情况？程炫突然出现在他身边。你在这里？莫丹回答。很疯狂吧？我从未见过这样的事。程炫看着场上的战斗，我猜到他会很强，但这么强吗？全右阵在水中静静地站着，他在做什么？他为什么在拖延时间？他不想认输吗？程炫喃喃自语。全右阵这次在想什么？我不知道。哈哈。程炫的眼中闪过一丝惊讶，他猛地站了起来。莫丹惊呼一声。啊！程炫惊慌地问。怎么了？莫丹喊道。他到底在干什么？程炫急切地对莫丹说。莫丹，我们得回去了。现在？莫丹不解地问。为什么？快点！程炫焦急地喊道。我承认。薛秀斌说道。我确实低估了你，但是你知道，对于身体强化者来说，如果我们做得对，我们也能做到这样的事。全右阵的身体爆发出强大的力量。李周勇和在场的其他人都惊呆了。李周勇对着麦克风喊道。黑衣全右阵，你以为你在干什么？薛秀斌！李周勇大喊。现在就释放你的能力。薛秀斌有些惊讶。我不是他吗？全右阵的脸上露出了一个狰狞的笑容。每个物体都有它自己的固有频率，如果一个震动与该频率相匹配，该物体将剧烈摇晃，无论其耐久性如何，并最终破裂。你可能不知道，全右阵说道。他的身体开始发光，一股强大的力量从他身上爆发出来，但这堵墙仍然是一个物体，而这种现象人们称之为共振。全右阵的力量爆发，整个竞技场的水都开始震动，观众们惊恐地看着眼前的景象。哇！莫丹惊讶地喊道。真漂亮！齐淑贤感叹道。薛秀斌被水流冲到了墙上，他痛苦地呻吟着。全右阵说道。洪流，你创造了这么多水，即使是 S 级，你的体力也一定耗尽了。全右阵露出了一个自信的笑容。我的完美的胜利！李周勇宣布，薛秀斌获胜。全右阵愤怒地喊道。为什么？你被取消资格了，笨蛋，那是犯规。谁说没有规则了？全右阵不服气地说道。是全右阵那个混蛋，他喝了该死的水，我以为他今年会低调一点。该死啊！现在我明白了，那家伙是怎么落到这个下场的，因为一次纪律处分而被留级。好了，你们两个，李周勇说道，把你们的武器放在桌子上。是全右阵那个混蛋，他喝了该死的水，我以为他今年会低调一点。该死啊！现在我明白了，那家伙是怎么落到这个下场的，因为一次纪律处分而被留级。幸运的是，薛秀斌召唤出的谁很快就蒸发了，课程得以继续。李周勇宣布。好的，第15场比赛，程炫对战于野，请上前。齐淑贤激动地喊道。你一定要赢啊，小弟弟。莫丹看着他。靠关系进来的。哈哈哈，在所有人当中，他竟然和回归者匹配上了。对啊，真是的。哈哈哈，在所有的回归者中，偏偏是那个。为什么那个学姐会参加这场比赛？薛秀斌问道。什么？薛秀斌，你不知道吗？那个鱼眼学姐，她看起来很安静吧，但在回归者中，她也是出了名的疯子。我听说去年年底，她彻底失控了，一个人炸毁了整栋楼。程炫，你在想什么？薛秀斌心想，他来学校后，除了傻事什么都没干，但我已经学会了对那样的评论一笑置之了。我甚至不知道领域型或强化型是什么意思，我只是说我不知道，因为我确实不知道。程炫，总分0分，抱歉，真可惜。你有技术上和战略上的优势，力量封印神器，但他不只是傻，他有计划，对吧？好的，双方获胜的方法，请把你的武器放在平台上。在我们开始之前，请允许我先说几句。这是赤莲剑。什么？我已经分析过你了，学姐。我听说你不用你的能力，只用那把剑，赤莲剑。我的一个朋友在魔法工程部门，他们帮我拿到了同样的物品。我很弱，你也不用你的能力，这意味着我们可以在平等的条件下战斗，对吧？他拿到了赤莲剑，那是不可能的。不，即使他真的拿到了一把，如果他认为那就能让他们平等，那他就太妄想了。鱼眼毕竟是回归者，他是在一个死亡是家常便饭的异世界存活了数年的人，技能差距太大了。武器已识别，开始武器注册。武器注册完成，距离决斗开始还有20秒。程炫的剑，赤莲剑，一把释放剑气的剑；鱼眼的剑，回声，一把反射的剑。什么鬼？除了高俊日，
还有人帮他？不，那不是支援。申美珠心想，什么鬼？黑高俊日，为什么鱼眼会有我给你的回声剑？那很奇怪，我没有借给他啊。学长，程炫说道。高俊日问道，我能借用你用过的剑吗？就一次。什么？你以为我就会这么借出去？这不是我能随便给的东西。我在浴室门口听到了你们的谈话，你说你没有多少机会展示那把剑，但如果我来使用呢？什么？像我这样的关系户用得好，会提升他的名声。如果我用得不好，他们只会怪我技术不行，我甚至可能会改变人们对你的看法。无论如何都不亏吧。这就是程炫拿到回声剑的原因。然后什么？不是新武器，他要鱼眼之刃的复制品。武器已识别，开始武器注册。他交换了武器，而现在即使他这么做了，又有什么区别呢？如果他要换武器，他应该换一把假的，那样鱼眼就别无选择，只能用他的回归者能力，他就可以用他的锁链反击。决斗开始倒计时，5、4。他生气了，我为作弊感到抱歉，但是2-1，作为一个 F 级，如果我不做点什么，那就让你看看。开始，我在这里活不下去。蛙立刻就被反射回来了。换武器不是让事情更糟了吗？他比我想象的要快。好的，我现在明白了。他用远程剑来拉近距离，剑气没有被反射。什么？我看到他反弹回来了。他做到了，一个 F 级的攻击击中了一个回归者。不错，就是这样。他的行为让众人为之感到十分震惊。鱼眼气喘吁吁，程炫收回了武器，先废你一条胳膊。如果你要换武器，至少做的隐蔽点，